少女生来便拥有看穿别人谎言的能力，因此她从小就厌恶谎话连篇的人，并发誓这辈子都不会对别人说。然而这天，一个对她撒谎的男生却勾起她的兴趣，只因男人明明说喜欢自己，但少女一眼便看出这是个谎言，真不是她自恋，从小到大根本没有男人能对她的外貌无动于衷。男人名叫渡边彻，就在一周前，他以优异的成绩考进东江重点中学。就在他上课的时候，迟到15年的系统终于觉醒，真的无语，要来就早点来，要么干脆别来，不上不下算怎么回事。这时下课时间到，两个死党走过来叫渡边去吃饭，一路上三人开始讨论加入社团的事情。渡边对此毫无兴趣，但学校规定必须加入一个社团，所以只能先找个允许早退的社团吧。走在社团中心楼层，渡边开始研究刚出现的系统面板，按照平均值5点看，7点智力说明头脑聪明，长得很帅也没错。打开商城界面，他发现自己只能买得起临时打折的探测器，而使用探测器还有一个副作用，果然天下系统一般黑，密密麻麻的使用规则表，没8000也有10000字。仔细阅读后，他明白了积分需要攻略女成为女友才能获得，这不是逼着自己去做渣男吗？探测器只能使用3次，先打开试试。探测器像扫描仪一样，可以列出对象是否可攻略。不对啊，这位女生不能查看，而这位戴眼镜的同学被提示魅力值太低，无法攻略。真不愧是现实游戏，设定都这么现实，还是先把社团的事情搞定，现在不能浪费探测器。如今的社团都好努力，就没摆烂一点的社团吗？路边更没兴趣，有没有放学可以躺平的社团？这时他在墙角注意到一个招人公告，连招人的学生都没有。人类观察部有早退习惯者优先，虽然不清楚学生手册里写了什么，但人类观察部绝对不符合校园精神的。看着冷冷清清的门面，这个社团不会是同好会的，但只要能摸鱼，其他的都不是问题。听到社团里的回应，他打开门走了进来，一个少女独坐在窗边，正在静静看书。请问这里是人类观察部吗？听说社团能早退，这社团里就你一个人吗？是不是同好会？我可以加入吗？不，少女缓缓地把手中的书合上，随后抬头死死地盯着渡边彻的眼睛，仅仅对视了一眼，渡边就感觉到一股压力袭来，自己所有的想法都无处躲藏。少女双眸仿佛能看穿自己的心扉，她不同于一般的女生，而且这长相魅力值也绝对够，应该可以被攻略。随后她打开探测器，居然真的可以攻略。青野里15岁，智力8，魅力9，体力3，无交往记录。好大的胆子，竟敢盯着我看那么久。渡边彻赶忙收起悬浮窗，心想都是误会，但为了加入社团，还是先把锅背了吧。像青野同学这么漂亮的女生，我还是第一次遇见，不小心看入迷了，撒谎。青野凛闻言露出了不屑的眼神，我讨厌撒谎之人，居然被看穿了吗？他的眼睛似乎很敏锐，青野同学才貌双全，着实令我着迷。然而这一次他甚至没有抬头看渡边一眼，谎言再一次被拆穿，这家伙会有读心术吗？不对，应该是自己已经被打上了撒谎者标签，看来入社无望。渡边彻已经想要放弃的时候，凛却表示有点意思，对于我的外貌无动于衷的男生样子，我还是第一次遇到，如果说迷上我是谎，那说明你与其他男生不同。渡边一看有戏，所以说赶紧让与众不同的我入社。所以说你喜欢男生吗？渡边当场石化，果断后退两步，你知道自己说什么吗？人类观察就是观察全校男生吗？然而青野凛却步步紧逼，回答我喜欢还是不喜欢。渡边吓得脱口而出不喜欢。得到答案后，青野凛回到座位上仔细观察，感觉这个房间的空气都稀薄了，所以我到底能不能加入？渡边现在要一个痛苦。好吧，暂时允许你加入。虽然谎话连篇的男人有很多，但你还算有观察价值，这是入社申请。谎话连篇吗？我是真不喜欢男人的呀。不管怎么样，先进社再说。社团支持早退，不过社团活动必须参加。这周社团活动是给文艺部投稿，周五放学前完成。这好像和人类观察没关系。渡边表示自己不擅长写文章。是吗？你要是不擅长写文章，那就再写一份退社申请。社长你这么果断吗？为了保住社团的位置，还是随便写写，至少可以早退，不比别的社团强吗？少女出生便拥有看穿别人谎言的能力，因此没有人能在她眼皮底下撒谎，所以她创立的人类观察社也成为东江重点中学一样的存在。而今天面试的男生非常特别，渡边彻，第一次见面就敢和自己对视这么久，你是第一个。男生渡边彻一星期前转入学校就成为最受欢迎的男生，每天总有女生在校门口向他表白。社长青野里学习成绩全年级第一，虽说可以攻略，但性格过于冷淡且难以处，目前来说难度地狱级，表白失败也会是高中生的日常。目前探测器还有最后一次，因为没积分买新的，所以要谨慎使用，要是再出现 Python 晚到15年的系统也白瞎了。午后家政课上，同学们都组队做自己的任务，死党小黄毛还是毛手毛脚，切个土豆能飞起八丈。不过福祸总相依，谁说土豆不能牵红线？别人眼里笨手笨脚的国景同学也有被欣赏的时候，居然还会被粉红妹妹搭讪。渡边彻也是醉了，好好上个家政课也被赛义嘴狗。而另一边的男生估计被影响，正一个劲向女生道歉，组队的时候你不是说会做料理，看来这个队里女生很强势，如果不是脑袋瓜太笨了，那你就是这里不上心。犯错的男生吓得连连后退，于是赶紧在地上收拾惨剧。女生名叫玉藻，好美，在一般的学生，而听其他同学说玉藻好像经常从其他男生那里拿钱。小黄毛听得一愣一愣，这是什么神仙操作啊？突然间他好像懂了，也悟了新的人生感悟，要和死党分享现实中的碧池，第一次见爱，所以玉藻能从男生那里拿到钱，说明魅力值很高，可以成为攻略的目标。虽然风
评不好，但也说明成功率会很高。果断打开探测器查看，玉藻好美，年龄15岁，智力5，魅力8，体力6，交往记录4，可攻略。情报显示，追求时尚，通过答应做别人女友获取金钱，看来和传闻一样。而那边玉藻好美还在戏弄组队的男生，还表示如果他好好听话，两人的关系还可以再好一点。而男生已经忘乎所以，成了恋爱脑。玉藻注意到周围的同学议论的声音，看来自己没办法让女生喜欢了。拿起菜刀，玉藻看着土豆也是无从下手，算了，放弃了，还是让自己的小跟班来吧，只要给他一点好脸色，这个队友还真是任劳任怨。这样性格的女生，如果用自尊心去攻略，性价比太差。反正渡边也不想谈恋爱，就用最简单成功率最高的方式攻略他。用钱，系统这里发来提醒，如果成功交往，在一星期、一月、一年、十年都会有签到奖励。话说十年是什么鬼？交往十年就要进爱情的坟墓了，拍拍打脸清醒一下，就自己打工那点工资，最多就拿一周或是一个月的奖励吧。渡边也是不折不扣的穷人，好在今天打完工就能拿到这个月的薪水，加上积蓄凑一凑，应该能有15万的，也不知道够不够让玉藻答应做女友。少女从三岁起突然拥有了判断谎言的能力，于是她比别人更早认识到人类的虚伪，人们出于各种目的相互奉承，表里不一，因此她也由衷的厌恶说谎，并要求自己也绝不说谎，但这个世界没有人能不说谎，所以她开始讨厌周围所有人。然而渡边彻知道了原因，并没有露出质疑的目光，反而一脸真诚地表示她愿意相信青野岭识别谎言的能力。外人看上去那么不可思议，渡边却真的愿意相信这么离奇的事情，这家伙果然与众不同。就在刚才，渡边来到文艺部投稿，一听是代表人类观察社的投稿，文艺社的成员都露出不善的目光，还直接下逐客令请渡边出去，也不知道社长怎么得罪文艺社。而刚走出两步，就被藏在身后的死党叫住，听说渡边加入了青野岭社团，怎么也不和我们说呀？没别的原因，就是这个社团可以早退才加入。对了，渡边，既然能早退，要不你也引荐我们入社吧？是啊，毕竟我们没办会过传说中的完美少女。哎，面对死党的死缠烂打，渡边也只好尝试引荐一下。这边青野里面是小黄毛，只要能回答他一个问题，通过后就可以加入社团。面对完美少女，国井元气满满的表示没问题。可下一秒，他就被淘汰，因为社员手册对社员要求安静。接下来就是绿毛小哥，我看过入社要求，请你提问吧。这下青野岭都没看他一眼，我讨厌说谎的人，这是谎言被直接拆穿了吗？看着两个小伙伴黯然离场，渡边也不知道应该说些什么。渡边同学，青野岭叫住渡边彻，你喜欢我吗？渡边回头看着青野岭，这没头没尾的问话，又是在测试什么东西吗？回答问题。青野岭拿出社长威严，反正说好话总没错吧？青野同学这么可爱，是喜欢的。果然还有继续观察的价值。青野岭让他明天放学再来社团，可渡边刚出社团大门就被两个死党抓住。完美少女居然会问你这样的问题，他只是把我当成实验对象，要通过提问观察我的反应，你以为我们会信吗？你对他做了什么？青野岭怎么会问你是不是喜欢他？只能说你们被他外表迷住，才会产生异想。如果你仔细分析，就会发现他的提问不带感情，连多余的标点符号都没有。这便是人类观察部的社团内容。斋藤这才放开渡边，或许你说的没错，毕竟青野同学就不是这个世界的。他的父亲不但是大公司的社长，还是国会议员。如果被他认为有意制造女儿的绯闻，一定会被要求转学的。真没想到青野岭的身世这么夸张，那到时晚上再细说。这时国井要去参加棒球社活动，让渡边他们等他一起回。而无所事事的渡边只好逛回人类观察部，青野岭还在独自看书。渡边就聊起今天文艺社的事情，为什么对方看上去不喜欢人类观察部。青野岭放下书，让渡边自己回答自己的问题，毕竟社团不收太蠢。渡边只好自我分析，是用人类观察社名义投稿，打败文艺社再观察他们，也就是人类在这么难堪的情况下的。而青野同学全年级第一，都不用亲自动手，只要我这个普通社员打败他才更具观察价值。后半部分是谎言，青野岭回头便把渡边恭维的话摘了出来。啊哈，半句谎言居然也能看出来，他难道真的有读心术？好吧，你的智力很高，其实我不认为你会做没把握的事情。恭喜你，现在开始，渡边同学是人类观察部的正式成员。渡边也很好奇，为什么青野岭能一眼判断别人的谎？是因为心理学还是微表情？都不是。青野岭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在我三岁时突然就能判断一个人是否撒谎，也就是说从那时起我就有了看穿谎言的能力。青野回头看向渡边，我不指望别人相信这么脱离现实的事情，那时的我比同龄人都更早见识到人类的虚伪，他们为了巴结我父亲谎话连篇，为了从我身上得到好处相互奉承，表里不一，而我观察他们的谎言，由衷的厌恶他们，我也要求自己绝不撒谎。只是这个世界上没有完全不说谎，所以你开始讨厌周围所有人。渡边也走到窗边，青野岭很吃惊渡边的反应。你相信我说的是，虽然我没有看穿谎言的能力，但是青野岭的话我愿意相信。而渡边这番话并不像撒谎，没有识别谎言的能力，却真的愿意相信这么离奇的事情。渡边同学果然也是一个与众不同的人。渡边没有想到的，撒谎作为人类本竟然可以被一个人完全放弃。青野岭，一个从来不会撒谎的完美少女。
少女是校园里有名的美女，而男生经常议论的却是她的风评，只因少女能在约会的男生那里获得金钱，于是她很合适成为渡边攻略的对象。人物玉藻好美，年龄15岁，智力5，魅力8，体力6，交往记录4，可攻略。系统显示她通过答应做别人女朋友获得金钱，如果再不获得积分，晚到15年的系统也要停摆。就在3个小时前，渡边起身去接饮料，正好遇到在水台打水的玉藻同学，于是上前打招呼，先认识一下。好巧，原来是渡边同学呢。渡边彻有点意外，我还准备自我介绍呢，好担心玉藻同学不认识我。怎么会呢？渡边可是神川大帅哥，在女生中间很有人气的呢，是吗？玉藻同学也是我们男生之间的焦点，很好。接着这个话题单刀直入，真的吗？这倒让玉藻感到意外，都怎么说我？渡边却在玉藻耳边轻声说，其实男生讨论玉藻同学的是可以花钱做女朋友，没有一个女生喜欢自己的风评是这样。玉藻明显生气了，你担忧我的事干嘛？我们好像不熟。这时他才注意到渡边看着另一边的桌子，有些人明明是很好的朋友，时光荏苒却成不了恋人，而有的人仅仅相遇便一眼成为恋人。玉藻没心情感叹风月，你就有话直说吧。谁料渡边上前一个壁咚，虽然之前没说过谎，但我想和玉藻同学成为恋人。那你这是突如其来的告白吗？还是在这里？看着惊慌失措的玉藻，渡边也先退了一步。一开始没想到会到这种程度，只是最近总是听到玉藻同学不好的传闻。那如果我告诉你关于钱的事情不是传闻，你还会喜欢我吗？既然话都说到了这一层，那就直接摊牌吧。多少钱？渡边脱口而出，就算是花钱我也想和玉藻同学成为恋人。我现在只有15万，我知道很少，但哪怕是一个月我也愿意。15万一个月吗？可以的吧。玉藻同学听了都有点紧张了，这算是答应了吧？那我们先加一下烂吧，从今天起我就是彻的女朋友了。而玉藻答应的同时，渡边收到系统的提醒，完成玉藻好美的攻略，获得5000积分，并开启签到功能。一个积分可以换100单，也就是说付出15万的成本收获50万回报，后续签到还有奖励。而且玉藻好美也不会有感情投入，双方各取所需，计划很完美啊。所以除非以后能遇到自己的心中所喜，否则攻略目标就找玉藻，这样大家也不会有什么负担。五月请多多指教。彻君刚成为渡边彻的女友，就在深夜发来贺电。渡边忙里抽闲，敷衍一条学习中勿扰，可下一秒便收到 N 条对方的回复，有这手速成绩为什么还会垫底，快要考试了，15万单明天给你哦。另外玉藻同学，我们交往的事情也请务必保密，这也正合玉藻的心意呢。保密的话同时交两个男朋友也是可以的，交易达成，玉藻同学也有钱出去玩了。次日杜飞找到玉藻的收纳柜，把说好的费用塞了进去，这下玉藻的事情就算搞定，接下来就是和青野领约好的社区活动，只要能骗过完美少女青野领一次，就能获得100万系统积分。面对可以看穿人类谎言的少女，渡边没有放弃攻略这个任务。男主渡边彻，东洋重点高中明星男生，一周前加入了人类观察部，社长青野领是能判断别人是否撒谎的天才少女。刚进社团的渡边解释因为值日所以来晚了，青野领表示渡边没有说谎，可以接受。你不是说讨厌说谎的人吗？我也不想被你继续讨厌下去。而这句话其实有一点撒谎成分，因为系统的临时任务一周内要成功骗过青野领一次，而不想被继续讨厌。这句话的真实原因是想完成系统任务，所以在青野同学那里就是谎言。青野领和尚说坚持不了两句又开始撒谎，你是人格分裂了吗？真是一点瞒不过去。想要攻略这个任务，关键就是找到是否说谎的判定场，即找到一句在青野领判断里的实话，而系统判定里的谎言，那只能先从谎言边缘的话来入手。真的好难呐、这是高一所有学生的资料，记住并观察他们，特别是文艺部的。啊哈，你是认真的吗？我自己班一半人名都没记住，而青野同学却说要记住全校同学才算合格。虽说渡边早就记住了大部分同学，不过还是用了1小时记住了所有同学。青野同学，这次考试我一定会超过，拿下第一，这是口号，一种不一定做得到的事情。系统会怎么判定你？渡边还在谎言边缘疯狂试探，从刚才开始你就一直在撒谎，是在挑战我的耐心极限吗？而对渡边奇怪的表态，青野都开始误会他的企图。抱歉，我只是想测试青野同学识破谎言的能力，其实真实原因还是完成任务。你这样的人还真无时无刻不在撒谎，果然还是瞒不过去，你要适可而止，你身上谎言的臭味让人难受。渡边同学，请你马上离开。渡边无奈只好先出去了。系统给这任务定了高额奖励，果然没那么好攻略，今天的攻略任务完败。而面对越来越少的积分，考试结束之后，渡边就在新宿歌舞伎町打起零工，要复制攻略玉藻好美的经验，这里非常适合。而兼职的内容就是给服装店拉客，这样就能接触高魅力女性，不然可攻略的目标都没有。人物黑田幸惠，魅力5，不可攻略，出师不利，第一次探测就被化妆术骗了。人物濑户美雨，魅力6，不可攻略，这妹子明明比刚才漂亮不少啊，魅力也才6点。人物三只西春，魅力7，不可攻略，奇怪，魅力值都到7了，怎么也不能攻略？看来除了魅力之外还有别的因素。姐姐们，我在打工，不约，还是太年轻了，被化妆术压制的死死。购买探测器用了1000积分，换成钱有10万单，打工一天才5000单，血亏。假期接下来的时间也不用多想，除了专心打工和学习，就是和陪名义女友聊天。虽然玉藻好美不一定只想当挂名女友，明明付了那么多钱
反而对我爱搭不理的样子。当当，签到预早好美一折，获得系统礼包，魅力五折兑换券一张。那你魅力兑换券是觉得自己不够帅吗？魅力打完折自己还买不起，现在只有4000积分。等等，这商品里有好东西啊！大师级自由搏击术，这才是渡边最想要的。一想到从无数不良少年那里挤救美少女，攻略女生的必备神器，这才是男人该有的目标。渡边燃起来了。少女极度讨厌会撒谎的人，却答应辅导成绩不及格的差生，只因拜托他的是小泉老师，而小泉老师虽然也撒谎，却并不让他讨厌。结束黄金周的假期，今天是返校第一天，也是成绩榜公布的日子。第一青野里，第二节成美姬，渡边还是第三名。渡边叹息，明明那么用功了，也只是保住原来的排名。不管是哪里的学校，还都是一样的，死党的命运比渡边就惨很多。斋藤不爽渡边的态度，国井更是已经被老师训过话。还有小泉老师叫你下午也去办公室，那你第三名也要训话吗？下午课后教室办公室，渡边同学，知道老师找你什么事吗？人物小泉青睐，渡边年级段的责任老师，是因为月测成绩吗？第三名应该没什么好指摘的吧。小泉老师表示渡边同学考得很好，偏差值超过74，这样的成绩升东大也是完全没问题。渡边松了口气，那就好，那还会有什么问题呢？小泉老师觉得渡边成绩好，长得帅气，老师很想知道渡边同学的理想是什么。理想吗？渡边穿越15年，理想就是让纳税人养自己下半辈子，不过感觉有点说不出口啊。渡边彻这时想到一句超带感的台词，我决定成为东江帅哥。当这句话出口，渡边同学既骄傲又自豪。那你东江帅哥吗？是新出现的职业吗？不明觉厉啊，那应该是一种人生态度。哈哈，渡边同学太有趣了，老师为这个年级的学生感到好。虽然老师也不太懂最近流行的梗，呵呵，渡边脑海里浮现好多奇怪的东西。下次我可以和老师分享东江帅哥的故事。无时无刻不在撒谎的东江帅哥吗？门外听到一个少女的声音，青野同学，你怎么也来了？果然一眼能看出自己谎言的没有别人。小泉老师站起身，言归正传，其实找你们来是因为收到文艺部投诉。还没等小泉老师讲下去，青野同学不友善的猜出应该是投稿的事情。青野同学，你那篇名为文艺部一无是处的投稿拿到了第一名，而根据规则，文艺部还不得不把这篇文章印在社刊上，实在太让人难堪了。不愧是智力八的美少女，而渡边你也是，你那篇将来的我们获得了第二名，而用的文风是文艺部最擅长的风格，用对方最得意的文风击败对方，你给的羞辱也不轻。青野凛事不关己的样子，实力不行不想着好好努力却来投诉。小泉老师却说，这事情已经不小了，部长指示你们社的活动必须获得我的批准。随便，青野凛一副死猪不怕开水烫的样子，估计这样的事情没少干。最后还有一件事情，部长希望优等生要抽出时间为月测不合格的同学做一对一辅导。渡边可不想为没意义的事情浪费精力，恕我直言，学习还是要靠自己。于是渡边一口气给出了几十条冠冕堂皇的理由，毕竟他是连社团活动都不想参加的人，而月测不合格的多半是爱说谎的差生，对谎言过敏的青野同学更不会答应，所以渡边也站边来为社长大人挡一道。这件事我们爱莫能助啊，呵呵，你说的是我们。青野同学有不同的意见，东江帅哥可以傲慢到帮别人做决定了吗？啊哈，今天来的不是我认识的青野同学吗？而青野认为辅导一名不及格的学生考出好成绩很有观察价值。渡边诧异的同时也开始同情那两个倒霉蛋。渡边同学，亏老师当着青野同学的面说你是我最喜欢的学生了。下一秒，测谎仪同学就给出小泉老师没有撒谎的判断，喜欢你就是字面意思。不是不是，其实老师喜欢每个学生，也喜欢青野同学的。可恶，无法拒绝了呀。走出教室办公室，你居然会答应帮忙，很意外啊，因为我不讨厌小泉老师，虽然他也时常撒谎。你不说讨厌所有撒谎的人吗？矛盾的味，用你东江帅哥的脑子好好想想，人的感官会一成不变吗？有的讨厌是过去式，有的讨厌是现在进行时。渡边尬笑道，你说现在进行时的时候为什么看向我？啧啧啧，你离我远一点。青野凛看上去生气了，而看向远去的青野同学，渡边重新审视完美少女。这一刻我确信，青野凛同学并非不近人情，只是他生活在满是谎言的世界，造成了信任感缺失。而小泉老师虽然会撒谎，但他们之间似乎有某种超越谎言的默契，这默契填补上了这份缺失的信任。这时一个熟悉的声音响起，你好，请多关照。撤军，扑哧，这是要爆发危机了吗？玉藻好美和另一个小胖一起走进人类观察部，目前整个东江会只呼我名字，只有玉藻好美，这两位就是那两个不及格的笨蛋了。少女成绩全校第一，却成为同学们眼中的怪胎。她成立的人类观察社只有一个社员渡边彻，却能用文艺社的文风打败文艺社。小泉老师只好让他俩辅导差生，弥补他们对文艺社的伤害。人类观察部，姓名玉藻好美，喜欢唱歌、逛街、买衣服、吃各种各样甜品。玉藻好美心情美好的介绍自己，能和彻一起补习，让他心情很好。渡边可没同样的心情，我怎么就忘了先看下辅导学生的名字呢？只好先装作有一点认识的情况吧。你好，玉藻同学，在家政课上认识过你，之后在校外也偶遇过一次。脸上虽然很自然，
心里却对能瞒过青野同学没有信心，只希望他不要看出其中的交易。而玉藻同学也发现渡边彻好像很在意青野大小姐，难道他也是有钱的金主，故作低调吗？我叫河边元太，喜欢漫画和玩游戏。同行而来的差生紧张的自我介绍。青野里喜欢安静和看书。社长开始自我介绍，这边这位叫渡边彻，一个无时无刻不在撒谎却自称东江帅哥的男人，这绝对是在报复。玉藻同学果然是老司机，东江帅哥就是靠着外表说几个玩笑便把手伸进女孩裙里的家伙。呵呵，看来大家对你的人品都已经有了普遍的认知。青野同学给刚才一段做了总结。玉藻选好自己的辅导同学，彻，你要好好教我。玉藻打算好好作弄一下渡边同学，你可不能做坏事哦。玉藻还故意做出暧昧的暗示，搞得渡边有苦说不。哒哒，青野领开始进入角色。河边同学，你知道你的问题在哪里吗？小胖子有自知之明，应该是英语词汇量不太行，我会回去背的。这时青野领寒风刺骨般戳穿，撒谎，你要是有这自觉性也不至于考这点成绩。小胖子一下吓软了，去把所有背不出的单词抄20遍。哎，所有的20遍会不会太多？小胖直接跪了，你是不想抄吗？青野同学和书的姿态有女王的风范。不是不是，不敢的。不想抄也可以，那就给我认真去背，不要试图敷衍我。小胖想到不用抄20遍，含泪答应要认真背单词。好的，若明天抽背不合格，只能拜托小泉老师联系你父母，相信小泉老师会如实反馈你的情况。这波操作让渡边肃然起敬，原来是祭出小泉老师来威慑对方了。记得中国古代就有对这行为的描述，好像是叫狐假虎威，把小胖赶出人类观察部还不忘吩咐明天放学来这里抽背哦。自觉自己抓到渡边七寸，玉藻上来就试图讨价还价。玉藻同学，你最大的问题是历史和数学，特别是战国史这块被全灭。而玉藻却狡辩说没有学历史的必要，而且数学在生活中也没什么用处。哎，没有像青野同学一样的气场，渡边只好仔细分析提升成绩的方法。想短时提升，就要摸清楚出题老师的习惯和喜好。玉藻听得有点不确定，你该不会是想对帮你押题？渡边给出答案，玉藻有点不信，这押中的可能性有多大？呵呵，我偏差值可是74。小泉老师说我能保送东大，我给你5分押题卷，接下来每天刷一张卷子，我保证玉藻同学至少拿 B 以上。玉藻好美，很久没及格了，开心的叫渡边小彻，还往渡边身边凑，别再凑近了。渡边防止关系暴露，暂时只能冷处理。得到及格秘籍的玉藻风一样跑。接下来的人类观察部安静和谐，只有渡边写字沙沙声和青野翻书声。终于，青野领合上自己的书。东京帅哥就是这么骗人的吗？青野不相信渡边能压重题。渡边表示开学不到一个月，这点内容很容易压的。直到夕阳西下，青野领承认渡边比他厉害，这倒让渡边很意外。大小姐的骄傲呢？而下一秒，青野就表示谦虚不骄傲是自己最厉害的点。就是让着自己的意思。好好，全世界你最厉害，这句话是谎言。渡边心想，这是我的吐槽啊，承认不如自己的人在某方面强于自己，正是优秀的人伟大的地方。渡边收拾好书包，没事的话我先走了，这天是聊不下去了。你这是欲擒故纵的手段吗？很难相信有女生会上这样的当。青野领追问，渡边听不大明白，我好像不用事事都要刷你的好感吧。呵呵，虽然不喜欢我的性格，但不代表不想蹂躏我的肉体。自称帅哥的生物不都这德行吗？这话搞得渡边一阵尴尬，我从没想过的，而且你应该知道我没撒谎。真有被气到了。身后传来社长的声音，记得关门。可恶，竟然怀疑我有非分之想，简直是人生尊严的侮辱和践踏。渡边撤回去路上越想越气。男人名叫渡边彻，一周前才以优异的成绩进入东江重点高中，就和完美少女青野凛把文学社团欺负得嗷嗷直叫，班主任惩罚他们辅导不及格的差生，而渡边的辅导对象竟然是自己的假女友。这天下午课后，小胖子忐忑地走进人类观察部，下午好。也许是自己理亏，打招呼都怂得不行，而教室天花板落下一个笼子，果然青野凛出场。差生补习计划之背英文单词，犀利的气场让小胖动弹不得，就算会背的单词也被吓尿了。今天到此为止，回去把所有内容抄30遍。青野凛同学认真的样子，小胖不敢见第二次了。出去，对于没有把事情放心上的小胖，青野凛的态度像冰砖一样，抱歉，下次一定。小胖一边道歉一边落荒而逃。看着可怜兮兮的小胖，渡边彻还有点小同情。随后玉藻好美也到了人类观察部，一进门就换上开朗活泼的少女形象，完全是一副应付学习的样子。而渡边同学把自己押题的试卷给到他手上，就像大学里拿到考试范围的学生。玉藻好美表现出极高的学习热情。到了补习辅导的第三天，哎呀，今天试卷错了那么多吗？玉藻好美的坚持有点不足，渡边还是很用心指导玉藻同学，还传授一个学习方法，能让学渣把零碎的时间也用起来，就是把要记的知识点整理在小卡片上，然后不管去哪玩，坐车、等人、排队，反正一感到无聊就拿出来认真看一会。渡边保证只要把押题卷做完，补考一定能拿到好成绩，只要拿高分，说不定你父母会给你更多的零花钱吧。玉藻已经燃起来了，喜欢钱的女人真是单纯，不但能拿到更多零花钱，还能让平时看不起她的同学刮目相看。不要忘记，站在玉藻同学身后的是偏差值74的我。渡边彻 ，nice， 玉藻好美没有可能会失败的。而燃起来的玉藻好美，有了系统性的作弊特训，学习也变得快乐起来了。转眼就快到补考的日子，你对撒谎一点也不内疚吗？别人眼里那些可能是善意的谎言，
还是让青野凛有些不适。对一个坚持不下去的学渣违心的鼓励，我不但不内疚，甚至不认为这是撒谎。在我心里带负面结果的才是谎。渡边彻，你已经无可救药了。在青野凛心里，谎言就是谎。渡边气愤地离开社团，原话奉还，社长果然不可理喻，和青野凛的态度变得更加冷淡。放学路上的渡边收到一个临时任务，救下被欺负的未知少女，而任务还带有高额奖励，同时奖励与难度系数挂钩。面对10万积分奖励，渡边心动了，流氓事件不至于被打死吧？既然接下任务，那就做些准备工作才行，先把剩余的积分换成现金，再去手机商城下单，次日必打。不愧是东江，作为东江帅哥，怎么能坐视少女被侵犯？这个任务必须完成。少女三岁起就能看出别人是否撒谎，而新进社团的渡边彻却是无时无刻不在撒谎的人。因为答应要帮不及格的差生补习，所以渡边同学一边忽悠玉藻好美学习很简单，一边又帮玉藻押题做准备。补考的前一天，玉藻同学，你这次的模拟测试结果是双 A， 真的假的？面对从来没有过的成绩，玉藻同学都怀疑起渡边的动机了。于是渡边彻开始了他的表演，声称自己从荒无人烟与世隔绝500公里外的小村子来东江，需要整整6个小时，就是为了学习，所以即使给别人出模拟试卷，自己也绝不会弄虚作假。唬得玉藻吃惊，这世上还有这么偏的地方？所以玉藻同学，补考对你来说已是小菜一碟，而你要担心的是万一全对会被怀疑作弊。如果真的发生这样的事情，你就让老师再来一份试卷，我都吃得下。玉藻被逗得咯咯直笑，你当时拉面吗？而同在社团的青野凛一言不发，也没管他们两人天真的幻想。如果双 A， 那一定要请渡边吃饭，不过预算1000单以内。为了让玉藻能放松上考场，渡边还很中二的说自己要查查吃什么。1000单能吃什么好吃的呀？你不会真从那个很穷的地方来？那你还花15万？打住，再说下去假女友的事情就算帮了。不过你肯定我能拿双 A 吗？渡边是一身白毛汗，看来是被戏弄了。渡边强颜欢笑，我对自己有信心的，终于到了补考，一切都将见分晓。是青野同学强压式补习法成功，还是渡边同学心灵鸡汤法升级？下午课后，从补考成绩上就能一目了。而渡边相信自己调教出来的玉藻好美一定能考出双 A 的好成绩。漫长的等待，渡边彻也等到玉藻好美迟来的消息。彻，两个 A， nice。 和自己预想的一样，不愧是东江帅哥渡边彻，预算提高到2000单，可以吃寿司大餐了。于是两人约好下周日一起吃饭，玉藻请客。而回到人类观察部的渡边彻却见到意料之外的人，小泉老师，您怎么来了？小泉青睐，渡边这一届的责任老师。老师很好奇，月测成绩 F 的玉藻好美，偏差值只有30几，仅仅5天时间，你就让他提高40分偏差值，你对他做了什么？渡边彻老实交代，是因为自己帮他押题，加上短时间心灵魔法，才有这样的成绩。总之，辅导差生这个任务已经圆满完成。下周开始我能早退去打工了吧？看着一言不发的青野，趁小泉老师也在，渡边赶紧提申请。小泉老师热心叮嘱，打工可以，不过要注意身体哦，哪怕一个人住，早饭和晚饭也要记得好好吃。小泉老师还真是体贴呢。渡边不禁夸奖老师，您将来一定会成为优秀的妻子和母亲的。下一秒，小泉青睐就抄起一摞卷子拍过来，怎么和老师说话呢？没大没小给你脸了是吧？河边同学虽然略逊一筹，但也拿到双 B 的成绩，进步很大。为了奖励2个优等生，老师决定要请渡边和青野同学吃饭。渡边和青野同学都不想参与，毕竟两人关系好像不那么和谐。不行不行，你们两个都必须去。小泉还是很坚决，拜托，给老师一个报答学生的机会。看着小泉老师，好难拒绝。最终两个人还是答应放学后一起赴约。少女三岁能看穿别人是否撒谎，所以他的人生没有朋友，而关爱他的老师竟然给他介绍起男性朋友，说什么都要拉着他和渡边彻一起吃饭。小泉老师一离开，社团里的气氛一下子变得怪异。面对独自看书的青野凛，渡边正犹豫要不要缓和一下关系，先开口的却是青野同学。玉藻好美的成绩和反应是什么？成绩双 A， 反应吗？很兴奋，大概还有些得意。打破僵局后，渡边找起英文小说，还特意说要提升英语水平，是想成为东江帅哥吗？青野同学询问，这居然还有过不去的梗。呵呵，青野同学盯着自己手上的书，似乎琢磨了一下，琢磨了一下下，有一点点久。这天是聊死了吗？还有下文吗？转眼晚上6点，在闹市的一家烤肉店里，小泉老师正准备请渡边和青野吃饭，却听到一个熟悉的声音：我就花了5天，不对，是3天的时间就拿到2个药，竟是玉藻好美和闺蜜一起吃饭吹起牛来，还嘲笑渡边彻说自己来自乡下的。小泉老师吃惊这对话的内容，毕竟渡边才刚帮他拿到双 A， 渡边却挡住打算上前理论的小泉老师。如果他过去的话，会让玉藻同学很丢脸，而且这种事情渡边一点也不放。如果想惩罚他，就上课点他回答问题就可以。没想到渡边同学心胸这么宽，老师都为你骄傲了，反倒是渡边害羞。真的没什么，辛辛苦苦出押题卷，费尽心机提升他的信心。青野凛冷酷分析，最后惨遭背叛，却做到不生气不在意。所以你想说什么？所以根据我的观察，你符合真受亚纲豢养生物特性，因为人无法在思想上如此卑贱。我特喵，我不生气是我做的一切和玉藻同学没任何关系，他怎么看我无所谓。反倒是青野同学，你这讲话风格应该没有朋友吧？
那也用不着非人类物种操心。星野喝茶如老僧入定，可小泉老师脑回路惊奇，竟然提出两人做朋友这样的建议。呵呵，面对小泉老师滔滔不绝的赞美，路边自己都觉得老师在推销冷门理财产品。而青野同学明确拒绝这个提议，因为他的朋友绝对不能说谎。路边也认为两人价值观相差太大，是不可能成为朋友的。反倒是小泉老师信心满满，感觉他们有一天会成为朋友，而且说不定还能成为。这时，上菜的精美的烤肉料理打断了这重要的谈话，正好借机避开话题，两人开始风卷残云。饭后，小泉老师要送青野领回家，毕竟她是女生。渡边同学，给你，这是了不起的盖茨，是刚才提升英语阅读水平的书吗？看完记得还我。青野同学面上不说，还是记下了渡边言语。看着残留少女体香的书本，渡边自恋的称暂且不计较青野领的话。果然，你的自作多情已经到了无药可救的境地。虽然还是很冰冷的话，但感觉两人的关系没有之前那般寒冷。少女三岁起就能看穿别人是否撒谎，可渡边彻满嘴谎言却被他收入社团，只因他觉得这个男人有观察的价值。而渡边加入人类观察社只是因为社团可以早退。就在两天前，渡边收到一个解救未知少女的任务，考虑到任务的危险等级，渡边将自己武装到牙齿，打开系统任务导航，大约40分钟到达目的地。好的，万事俱备，马上出发。武装到牙齿的渡边彻准备去解救美少女。跟随系统的引导，在东江还真的很好找目标。目的地居然是个死胡同吗？而这里就算大声呼救，估计也不会有人听到。好在只是流氓事件，不会真打死我。只片刻，渡边就听到有人过来，听声音估计是女人的脚步声，压了压帽檐，终于要开始英雄救美了。用最淡定的语气提醒打算冲入死胡同的少女走错。来人闻言停下来，看着渡边，红色的眼眸，黑长直的秀发，渡边脸上有种发烫的感觉。还没等渡边反应过来，少女转身就向他走来，到他身边对渡边用命令的语气：“过来。”渡边那个汉，你不会是那个流氓吧？我看你脸色不太好了，如果需要，我可以送你回去。总之，先救下他完成任务。下一秒，少女抓住渡边的脸，香唇直接贴了上来。这情景没男生顶得住，难不成流氓竟是我自己？渡边意识到事情不对，他使劲想推开少女，可少女力气超过他的想象。难道这女孩被人下药了？任务已经来晚了吗？这时巷子口响起跑步的声音，而且还不是一个人。这三个人体型高大，一看就是专职打手或保镖，如果惹上他们很可能会有生命危险。而光头大汉也注意到电线杆后边的小情侣，人生最美是少年了，去那边找找。看来大汉是追丢了想找的目标。直到大汉们走远，渡边悬着的心也放下了。这时啪一声，自己就被女孩推开，没想到女孩的力气这么大，一把就把自己推倒在地。下一秒，女孩就使劲用手擦自己的嘴。该死，这情景看得渡边有点懵，你没事吧？谁料到女孩一下又一下狂擦，这怕是丢了什么重要的东西，你要再擦下去，嘴巴都要擦破了。而系统这时发来消息，解救少女成功。想到这个任务这么简单，渡边长长松了一口气。突然身后伸来一只手，抓住渡边的胳膊，啪嗒一下，渡边已经趴在地上动弹不得，看来遇到大麻烦了。而红眸少女擦去嘴角的破皮，面色阴沉问，那几个人处理掉了吗？是的，全处理掉了。新来的强人非常恭敬，眼看危机解除，红眸少女露出春天般人畜无害的笑容，说吧，你是谁？渡边彻在女强人手上像小鸡一样，很是狼狈。我是高一的学生，可以给你看证明。啪，又被摁在地上摩擦，还被女保镖搜身。系统任务果然没那么便宜。辣椒水、伸缩棍、防狼电枪，这些装备都诠释他不是简单的学生，能准时在准确地点出现，你可真是巧。这换谁都不会信你。哎呀，我只是胆子小，装备防身的，遇见你真是巧。这万万没想到。少女掀起裙子，看来要试一下渡边的胆。这时，这一排排的针筒，难不能是麻醉剂吗？少女拿出一支针筒，做好注射准备。麻醉剂是过家家用的，有听过琥珀仙胆碱？临床医学中防止病人挪动身体，会注射这种骨骼肌松弛药。如果没有输氧管，被注射者会在意识清醒的情况下窒息而死，完全不可理喻。渡边刚救了他，为什么还要杀他？你居然还问为什么？因为你是第一个敢碰我的。乔豆麻袋，刚刚是为了救你。而且还是你主动的，啪一下又被摁地上，是我主动碰了你。少女还是把药打了进去，那又怎么样？少女浮现得意的笑容，生死关头，渡边不顾一切大喊，你这个疯子，可恶啊。渡边渐渐失去意识，居然来真的。少年上一秒救下红眸少女，下一刻就被女保镖摁倒在地。少女还掀起裙子要给少年好看，裙下竟然挂着一排不明药剂。渡边大声呼救，可还是被注射了麻药，一种能让人窒息而亡的麻药。直到两人离开，渡边倒在空荡荡的死胡同。呼啊，渡边突然撑起身子，大口的吸着空气，从未感受这么强烈的窒息感。两个疯子一样的女人，真的把琥珀仙胆碱注射进了身体。好在刚才自己极度冷静，在系统商店里买下疗伤药，昏迷前成功使用，要不然真领便当了。我大约昏迷了15分钟，应该是疗伤药起作用，随身带来的防狼神器也被拿走，估计想把现场伪装成意外猝死。东江这么大城市太凶险，要不要报警呢？如果报警的话，没有办法解释自己怎么活过来，这经历对普通人来说太苦。渡边乘电车绕了一大圈，换了身上的衣服，才惊魂未定地回到自己的房子。接下来的两天是周末，渡边彻没有去报警，他把自己紧紧锁在房间，正在互联网上收集情报。眼下要先找到那个少女的信息，如果对方知道自己还活着，
还是会被危险包围。可网络上没有一点信息。另一面，假女友玉藻好美一直给渡边发消息，明明约好要一起吃饭，以报答渡边的辛勤付出，人家还是第一次主动提出请客。就连国井和斋藤也联系过他好几次，结果一天都不回消息。虽然渡边也想过离开东江，但想想一事无成又很不甘心。东江有足足4000万人口，如果不报警，那两疯子应该也找不到我。不管怎么样，周一先正常上学，总不能因为这莫名其妙的女人自毁人生吧。为了不那么显眼，这天渡边提早出门去学校，然而校门口也太夸张了，一排西装男整齐划一等候豪车上的贵宾，而车上下来的却是之前那两个疯子。红楼少女还没睡醒，撑开一只眼睛，这尼玛山水有相逢吗？缘分要不要这么奇妙？女保镖应该很职业，一眼瞟了过来，不会被认出来了吧？我明明是大众脸的位，只是那两个疯女人窃窃私语，在计算不能大声说的事情。直到西装叔叔围住渡边撤，好吧，确定是认出我了。少女回到自己的豪车上，用眼神示意渡边上车。果然岛国是个村，这句话很符合现在的恋爱游戏呢。上周刚杀死渡边彻的美少女，今天竟然又在校门口偶遇。明明那晚是自己救了他一命，却被怀疑另有所图，注射了致命麻药。好在系统救了自己一命，竟然又被无良少女撞上。渡边无奈在贼人的注视下上了对方的豪车，车与外界完全隔离，车子里的气氛安静的让人窒息。如果不是贪图系统奖励，也不会落得这个下场。渡边彻懊悔的想打自己两巴掌，然而美少女解开自己的鞋带，渡边悬着的心一下子提了起来。这是想干嘛呢？给我脱了！冷血少女竟然把脚伸过来。什么？渡边彻回过神来，有什么话好好说吗？少女目光高高在上，戏谑的看着他，亮出之前用过的药剂，而一边的女保镖还盯着渡边的一举一动。看到里面熟悉的注射器和药品，渡边彻赶紧认输。等等等，我脱。少女冷笑一声，看来你也不是死不了吧。渡边彻默然不语。可恶。渡边尽量不碰少女的皮肤，把两只长筒袜脱下，下次要再这么弄，让我腿酸，就罚你再表演一次复活。少女开玩笑似的说道，嘴角的弧度却很阴冷，真是魔鬼。渡边彻心中暗暗腹诽，车内陷入安静。少女闭上眼，似乎睡着了，而少女的玉足还搭在渡边的肩上，看着掌心手感顺滑，残留有少女余温的长筒袜该怎么处理？渡边彻偷偷瞄少女，看样子是睡着了。女保镖威胁，轻一点，如果不想再表演复活的话，太荒谬了，这个可以随时要我命的疯女，我却连她名字都不知道。渡边彻突然想到探测器，以少女不输于青野岭的相貌，用探测器或许可以搞到有价值的情报。花费1000积分兑换探测器之后，剩下的积分仅够兑换一次疗伤药，但不想办法搞定这个未知少女，再多疗伤药也不够。使用探测器，人物结成美肌，智力8，魅力9，体力5，掌管结成家照1资产，精致的利己主义者，对人命毫不在乎，似乎都是很不妙的情况，居然是可攻略。结成注视渡边彻，还提着我的丝袜呀。渡边非常紧张，怎么办？要不要把仅剩的积分先换成疗伤药？而结成美姬却狡黠一笑，这么喜欢我的丝袜，要送给你吗？渡边也不知道这句话是不是送命，喜欢不喜欢选哪个，才不会被逼着表演复活。为什么别人的恋爱游戏都是牵手接吻的选项，轮到他就成了这个？那你就保管好，如果弄坏或不见了，我就在你头上套袜子。我也想知道多少层少能让人窒息。被强迫收下礼物，渡边彻只好把丝袜放进书包，和了不起的盖茨比放在一起。只因男主救下美少女一命，就差点被结成用麻药杀死，吓得他都不敢来学校。不过东江这么多人口，渡边还是心存侥幸去学校上课。可万万没想到，结成美姬竟转学到东江重点中学。在一众彪形大汉的保护下，渡边跟着结成的豪车去到医院，顺天堂大学附属医院。结成美姬把渡边送去做身体检查，女保镖表示自己调查的很彻底，渡边彻确实只是普通学生，没有别的背景。这时地中海医生带着保镖和渡边彻进，药品毒素迅速被代谢，实验方法无法检测，他的身体也一切正常。医生恭恭敬敬的汇报，看完手上的报告，结成美姬纤细的手指敲了敲桌面，对渡边彻说道，说吧，你的秘密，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。渡边彻心想，系统的事绝对不能报，如果我真的有秘密，怎么还会来学校呢？那天晚上你刚好救了我，而今天我是第一次来学校，又正好被你碰上。少女冷笑着说，有这么巧合的事情吗？结成身上有上位者的威压，渡边一时没法回答，他说的好有道理，换作渡边彻都要怀疑这样的人一定别有企图。结成接下来表示，自己平时杀人都会来这个医院，你会死于急性心力衰竭。一边的医生也表示，乐意为大小姐效劳，其实我是靠一种药材活下来，一种万能的疗伤药。渡边彻打算先周旋一下，现在的情况太被动了，那你就拿出来吧。结成看上去耐心有限，于是他打开系统商店，用仅剩的1000积分兑换疗伤药。如果结成美姬再对他出手，他可能要被定在穿越者耻辱榜上。渡边彻深吸一口气，那种药很珍贵，他准备赌一把，想要钱，有钱也得有命去花。结成不满他的态度，不过成交，想要多少钱都给你。
结成美姬感到无聊了，准备拿到药和配方就杀掉渡边彻，不要钱。没想到这是渡边彻的回答，其实那天晚上你吻我的时候，我就喜欢上你了，我想要你做我女朋友。女保镖的视线快速的瞅向渡边彻，似乎已准备好动手了。而结成美姬愣了下，你这人，随后极其开心的笑起来，你这人还挺有趣，好，允许你做我男朋友。下一刻，系统提示，结成美姬攻略完成，很好。不管是玉藻好美还是结成美姬，想着暂时做他女朋友根本不算事，他们也根本不把这种事放在心上。玩家获得20万积分。20万，渡边彻居然有那么一瞬间差点真的喜欢上这个20万积分的女人。渡边彻看了眼商场，大师级的自由搏击充满诱惑力，但他忍住了，这项能力或许能让他杀掉眼前两个女人，但走出这间会议室，楼下的一群保镖又该怎么办？以对方的权势，有枪械的可能性极高，然后还有资产以兆为单位的结成家，这20万积分使用必须慎重，购买自由搏击以硬碰硬绝对不是最优选择。结成哈哈大笑，地中海医生分析，这是斯德哥尔摩综合症，还是先使用魅力五折券兑换一点魅力，加强一下对方的好感比较安全，请玩家选择具体魅力分类，微笑可选真诚幸福友善甜蜜虚假粉色美，没有时间让他犹豫选择，微笑美魅，玩家魅力提升至9。结成美姬嘴角冷笑，好了，我的男友，把药拿出来吧。渡边彻回过神，尝试着露出笑容，好的，这是一种充满神奇色彩的笑容，让人愉悦，让人着迷。渡边彻满意的看着愣神的结成美姬，就让他用这魅力稳住对方，拿到签到奖励，与此同时不断精进自己。结成家，不过如此，还是把你干掉算了。结成美姬语气突然冰冷，表情恐怖到了极致，到底是哪里错了？刚才明明已经被迷住了呀。少年上一秒救出迷路少女，下一秒就被女保镖摁倒在地，还没来得及解释自己为什么在这里，就被注射超量毒药，生死一线。要不是有系统的万能疗伤药，本小说真的要到此完结了。而躲过一劫的渡边彻不想逃离东江市，结果重新上学的第一天又被结成美姬抓了。顺天堂大学医学部，渡边用积分提升自己的魅力值，想用自己的魅力先稳住对方，可明明被迷得神魂颠倒的结成竟然说出把他杀了算了。神什么？到底哪里出错？明明刚才还被迷住的样子，渡边彻的汗水从鬓角流出来，计划失败了。啊哈哈，看你那样子，脸都白了一半，挺可爱的嘛。不过，你下次要是再敢这么想，我就把你嘴固定成那样子，让你笑个够。是，是的，渡边被吓得不知所措。这时地中海出面，结成小姐，恕我直言，渡边彻似乎在拖延时间。我们体检时就搜过他的衣服和包包，没发现任何药品，果然已经被搜过。如果现在还随手拿出解药的，他们只会对我更加怀疑，为了不暴露系统，只能出此下策。渡边淡定地走向自己的包包，有一个地方你们没有搜过。地中海有点慌，你在说我做事不利吗？搜查我背包的小人，你绝对不敢碰结成大小姐的长腿丝袜。结成都有点尴尬，居然藏在里面。呵呵，看你刚才的表现，不是真心喜欢我的长腿袜，该怎么处罚你好？那就剁掉一根脚趾。一动不动的女保镖不知何时手里多了把锋利的匕首。渡边彻毫不怀疑这女杀手会执行这条命令。我喜欢，超级喜欢。渡边彻连忙回答，我最喜欢长筒袜了，特别是你的，我相信你。结成美姬笑得很好看，那就把它含在嘴里吧。下一秒，渡边就喷出一口82年的老血。什么呀，看来还不够喜欢呢。这结成美姬看起来没完了，都说大丈夫能屈能伸，现在明显不是能屈的时候，是不是兑换搏击术杀掉这两个？算了算了，结成示意保镖收起匕首，果然还是可怜兮兮的表情看起来顺眼，赶紧把东西拿出来。结成下死命令，这是我身上最后一粒。渡边彻的手缓缓从长筒袜里缩回，掌心中已经多了一枚药丸，这是他第一次去献花物品。结成美姬没有接，直接问道，它的具体作用是什么？服用后立马治疗大部分伤势，具体我不清楚，连解毒我也是刚知道。立马，结成美姬盯着渡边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你可以实验一下，不保证对谁都有效，这种药产量非常低，一个月才有一粒。说着把药交了出去，地中海已经迫不及待。结成看着地中海的神情，这家伙手伸得太长了。宫野医生为何如此心急？地中海当场一震，来，先用它试试药效。结成吩咐女保镖动手，当下地中海撒腿狂奔。结成小姐饶命了，看在我帮您处理那么多事情。还没等他把话说完，匕首已经刺入他的身体，发出恶呀的惨叫声。一旁的渡边彻看得毛孔杂脸，那可是他的手下呀，叫结成美姬的风云完全不把人命放在眼里。够了，大约半分钟后，结成叫停保镖的疯狂输出，现在让我看看你说的立马到底有多立马。结成拿过渡边手里的疗伤药给地中海喂下去，希望不要让我失望。残血的地中海医生已经没有意识，可下一秒喉部开始鼓动，这让女保镖都觉得不可思议。医生身上的刀伤以肉眼可见的速度痊愈，而且就连匕首捅出来的洞都在修复。不消片刻，医生的眼睛忽然睁大，结成小姐，不可思议的一幕发生了，几乎没命的地中海活过来了。下一秒，结成美姬掏出祖传的麻醉药，竟还要下杀手，为什么？渡边看得冷汗直冒，当然是为了保护我的男朋友了，不能让别人知道你有这种药，太危险了。渡边彻还没反应过来，刚刚恢复的宫野又被注射了过量毒药。为了解释迟到的原因，渡边彻竟然在教室向老师表白，只因是自己卷入了豪门凶杀案。为了测试渡边彻疗伤药的作用，结成美姬竟拿宫野医生做实验，完事了还给他注射毒药送走。
女保镖蹲下确认地中海已经断气，杰成回头便向渡边要疗伤药的配方。你是我的女朋友，要送你都没有问题，但想要配方的话必须和我交往一年。渡边不傻，别说交不出配方，就是有也不能交出去。我有把握你一年内能心甘情愿做我女朋友，这么有骨气，一点都不好玩。杰成有点不满，一年时间太长了，我只给你两个月，我要见到药和配方，到时要是交不出来你懂得。离开顺天堂医院，渡边感慨自己所遇到的事情，在经历被杀，又看到他们杀人，杰成家真的有一手遮天的本事。那个被杀死的宫野医生最后被认定为熬夜工作心力衰竭而死，杀人现场也被清理得干干净净，这一切都太过魔幻。面对这样的门阀势力，就算自己逃跑，家里人也会被威胁。想想还是先去学校，看看自己能成长到什么程度。再次踏进校园，绕开那棵高大的橡树，渡边彻来到办公室。小泉青奈已经等了他很久，怎么这么晚才来？有发生什么事情吗？看到渡边彻，他立马问道。小泉老师不会看出什么异常，我迟到是因为昨晚熬夜学习英语。总之先找个理由掩盖一下，绝不能把小泉老师牵连进来，因为我喜欢小泉老师。英语这门课，我一直在努力。喜欢什么？教育办公室好像出现劲爆的消息，熊熊八卦之火已成燎原之势，都烧到小泉老师的脸上了。正在这时，门外的校长夺门而入。小泉老师，过来一下。小泉都蒙圈了，今天眨眼的方式不对吗？校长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渡边也晕了，校长你误会了，我说的喜欢是师生间的喜欢，非常尊敬的意思。校长看到渡边严肃而坚定的眼神，真的这么激情吗？哎，现在的学生啊，一点不懂得矜持，因为迟到所以说自己熬夜学英语，熬夜学英语是因为喜欢小泉老师的课，这理由找得太狗血。小泉老师也松了一口气，差点被你害死，对不起老师，如果没其他事的话我就回教室。渡边同学，你这美媚的微笑是怎么回事？你能不能正常些呢？我是说自然一点。渡边这才发现自己触发了被动技能，应该是昨晚趴着睡觉脸麻了。这样啊，学习很辛苦，也要注意好好休息。成功糊弄过小泉老师，渡边回到教室，同学们聊的都是周末去哪玩，这才是高中生该有的生活。然而渡边知道，不搞定结成美姬，自己是过不上正常人的生活。国文强记兑换让自己学习加倍的技能，会有更多时间干别的事情。哟，渡边同学，原来是死党国井和斋藤，你这几天遇到什么事情了？消息也不回，还这么晚来学习，你倒是说话呀，绝不能把朋友牵连进来。我必须在学习上不断进步，因为我和小泉老师有过约定，我可是要成为东江帅哥的男人。他是掌管赵毅资产的财阀千金，却对自称东江帅哥的渡边彻念念不忘。他是晚开15年挂的平凡少年，却一点也不享受富家千金的穷追猛打。结成美姬给渡边两个月的时间，交出系统兑换的疗伤药，不然后果非常严重。而为了拯救自己，也为了保护身边的朋友，渡边彻想尽办法支开身边的人，完善自己，可以让大部分事情变简单。渡边用纯正的英语朗读书本，有了国文强记的技能，单词都过目不忘。两个死党面面相觑，不知道怎么回答。明明已经年级第三了，还这么用功，可恶的学霸呀！没办法，这是一场属于渡边和结成的战争，不能把别人牵连进来。渡边要让结成知道他的强大是他无法想象。自动贩卖机前，玉藻好美遇到了渡边同学，看到他正在买饮料喝，身为渡边名义女友的玉藻好美直接伸手要钱。我要喝饮料。渡边没心情陪着大小姐玩，不想给钱，你是我男朋友吧？玉藻的要求有理有据，这特喵的，还好四下无人，我不是已经给你15万了吗？你也知道我很穷的吧。说到这个玉藻更气，知道自己穷就要多用心陪人家，这是补偿。渡边委屈的掏钱，买买买，小声点好吗？看到钱包里的千元大钞，玉藻直接动手要请闺蜜喝。你这是打劫吗？别太过分了。玉藻得了便宜卖乖，说了这是补偿，当然有一点点惩罚性的。要不是结成美姬的压力太大，玉藻好美那一个月的签到奖励我都不想要。要不是因为结成美姬这个傻傻的蠢女，我是一分钟都处不了。小彻，多余的钱还给你。买完饮料的玉藻回头看着空荡荡的过道，渡边彻，我还从没被男生这样对待过，别指望我再理你。1234 2234，结成美姬，我正以你无法想象的速度成长。晚上的渡边加班加点强化自己。第二天上学，渡边又在学校门口看到熟悉的一幕，结成美姬又来学校了，不愧是结成家的千金，真特喵有排面。看同学们的神情，还有很多粉丝的样子。等等，难道上一次见面就不是我？结成美姬，他还是东江高中的学生，真是活见鬼，没想到这么可怕的家伙竟会和我同校。所以周一他遇见我惊讶的样子，不是刻意针对自己。这个结成美姬，等等，年度测试时的第二名就是这个名字。这么看来，他周一过来是为了办复学手续的吧？而且他来学校后也不屑于搭理我，算是不幸中的万幸。课后人类观察部再次遇到青野同学，渡边把借的英文书还给青野，回答我几个问题。青野领开始对渡边进行观察，这是要考观后感吗？渡边不由得认真起来。第一个问题，这周你是不是很想来活动室？完全没有。渡边的心里已经装不下这么多烦恼。第二个问题，这一周你有没有时常想起我？渡边反问。为什么你认为我会想你还想来活动室？青野凛自信回复，我漂亮可爱聪明，是男生心中的女神哦。完完全全没有。渡边非常认真地否认了青野的说法，而青野凛却嘴角上翘，谎言，差点忘了，青野凛从小就能看出别人的谎言。
少女三岁便拥有看穿别人谎言的能力，因此她非常讨厌谎话连篇的人。然而没一句实话的渡边彻不但被批准入社，还给了他随时早退的权利，只因他觉得这个男生很有观察的价值。第二个问题，这一周有没有时常想起我？面对如此自信的青野里，渡边虽然很想否认，但想到自己一直把他当作追赶的目标，总会想一想对方得意或失败后的勇气，这应该被算作想他吧。第三个问题，你有没有喜欢上我？说真的，渡边彻无语，青野同学，你就那么想让我喜欢上你？喜欢上之后呢？是进行所谓的人类观察吗？青野凛脸色一冷，不会，我会直接把你踢出人类观察部，因为喜欢我是人类的共性，如果你喜欢上我，意味着没有观察价值。渡边彻笑起来，是吗？这回答可真有你的风格。渡边心里非常火大，我要让你自己打脸。于是渡边发动秘籍，微笑美妹，你是不会有这种机会踢出我的。青野凛却合上书，原来如此，呵呵呵，技能又不管用。渡边同学，青野凛冲他缓缓微笑起，加油吧，让我观察一下你的嘴能硬到什么时候。这一刻渡边被看得满脸通红，别观察了呀，我整个高中三年都不会喜欢上你。青野凛收回刚才的威胁，换回平时傲慢的角度，可别一学期都支撑不住哦。这时门口响起敲门声，请进。人类观察部可是人烟罕至的社，今天怎么会来人呢？进门的是督导小泉老师，而他是要带一个新成员进社，结成美姬。渡边彻顿时目瞪口呆，老师，这两个人都认识我？结成美姬满脸人畜无害的样子，可下一秒青野凛就拒绝结成的申请，他不可以入社。为什么呀？小泉老师很诧异。渡边同学，请告诉他们人类观察部的入部条件，一面试前要看入社要求，二不能喜欢上部长，三不能撒谎，四足够聪明。渡边用博文强记把青野随手写的社规背出来。我错了，竟然蠢到让你背这种东西。渡边可完全不知道这个规则，只是青野同学的消遣。我告诉你，人类观察部的入社条件有且只有一条，那就是我承认有观察价值，不然谁都进不了。可结成同学也不是省油的灯，老师，校规中正式社团必须要五人以上吧？那么人类观察部应该可以撤销了呀。果然，这两位大小姐都身份不符，再被夹在中间，一定会被殃及池鱼。小泉老师，你先回去忙吧，一会我再向你转达部里的决定。还是先支开老师，别让这个事情再复杂下去。结成也不气恼，毕竟他现在占着上风。我感觉结成同学也挺有观察价值。渡边想先把事情压下来，有没有观察价值我说了算。青野同学不吃那一套，你要没事可以回去了。好嘞，渡边心中暗喜，这下可以逃出升天了。不许走。结成美姬没想就这样放过渡边彻，继续争吵只会浪费时间。既然这里有三个人，民主点，我们投票吧。不能民主，渡边彻可不想站队。面对这两位千金大小姐，他谁都不能得罪。有没有什么办法让结成主动退出？对，成绩榜单上结成可是年级第二。我感觉投票虽好，可我是一无所有的穷学生，没资格参与投票。既然现在要处理的是学校的事情，那就用期中考成绩来决定。两位在这方面应该不会害怕对方吧？渡边还在害怕两个字上加重了勇气。可以，结成没有退缩，他还提出部长的位置也要通过成绩重新决定。我没意见。青野凛从来不是怕挑战的性格，看到结成美姬自信的威胁，竟然就这样定下来。难道这个疯女人的年级第二真是自己考？那就这么定了，中考前我就暂时成为观察部的一员了，不过只是暂时的，因为很快我将成为部长。没错，暂时的。青野认为很快美姬将败北退出，不管怎么说中考前应该不用担心美姬找我麻烦了。呵呵，现在就去知会小泉老师吧，他是能看穿谎言的完美少女，他是能定人生死的富家千金，而他只是寄人篱下又被女魔头盯上的无辜少年。面对两人在社团里争锋相对，渡边彻提议用期中考成绩一分高下，这才康康躲过一劫。课后校园到处洋溢美妙的青春，丰富多彩的课后活动已不是渡边彻能留恋的。和小泉老师汇报完情况，渡边思考接下来的校园生活，看来注定和普通人无缘了。你看你看，才刚出校门就有豪车等待，这个疯女都放学了，没必要等我。不行，渡边不想再和这女人纠缠，但身后的火辣保镖看上去有不同意见。不对，这特喵是有杀气，不像是要友好交流的样子。下一秒，铁拳如狂风一样袭来，可惜渡边彻没有闪，结结实实吃下这一招，于是被带走了。车内，渡边同学忍辱负重趴在地板上，还让我等这么久，看来对你的警告还不够。结成冷眼看着地上的渡边，这么久才出来是因为去教室办公室，这情况你知道的呀。而且那时青野凛也不可能同意投票，那也轮不到你反。结成看向一旁保镖，等等，别动不动就这样。渡边赶紧求饶，我真的是为了你，被压在地上太难受。求救的小手一下子抓住结成美姬的脚，特喵说不清了呀，那么喜欢我的腿，瞧你可怜兮兮的样子，给我把袜子脱了。结成又提出这样无理的要求，保镖这才起身放开渡边，冷静，胯下之辱一定要保，可家里的父母身边的朋友不能这么冲动。我提议用考试定胜负，是认为结成同学的能力在青野之上。渡边给结成脱丝袜，一边回答结成的疑问。结成没来学校都能考第二，现在你过来上课，第一肯定是你的。还没等他把话说完，结成一脚蹬在渡边胸口，这里才刚刚挨过一拳啊，正想起来反抗，而结成已经把眼睛闭上，这是又睡着了。怎么会这样？丝袜是睡眠开关吗？这时一旁女保镖示意他不要动，影响到小姐休
休息，你懂的。行行行，你们这么玩是吧？那我也睡会儿。每天苦思生存策略，渡边累得一下便睡着了。在梦里，爸爸妈妈还有老房子都还在，不管自己做什么都会被包容，真的好幸福。可结成美姬这个黑暗世界的女王，她随手就能摧毁自己所珍视的一切。爸爸妈妈，渡边一下子从梦里惊醒，这里是，眼前已经是黄昏，刚才不是还在车上的吗？边上小男孩还在指指点点。渡边发现自己缠了一头的丝袜，看上去像极了变态。公园里大朋友小朋友都把变态写在脸上，默默取下头上的丝袜。渡边发现身边还有个记事本，感谢本小姐没把你从车里丢下去，睡着了还抓着丝袜不放，送你了。可恶，你给我等着，总有一天我要还上今天的耻辱，把你所有的长筒袜全部抛进焚化炉。你强吻我的这件事情不可能这样过去。结成美姬没有因为渡边救过自己便有放过他的打算，几次戏耍渡边彻后，他也重新回到学校，还遇到自己一生之敌学习排名第一的青野里。在渡边彻的引导下，两个大小姐决定用期中考分数来一决胜负，而这只是渡边彻的缓兵之计，他要用更多时间来强化自己，从而脱离他们的掌握。直到周一清晨，玉藻好美和结成美姬的周签到奖励终于到，得金钱100万元，智力魅力5折券各1张。对目前的他来说，金钱没有那么重要，他以为会有什么了不起的奖。这些天赋不是说没用，只是很难马上有效，还是谨慎使用积分吧。到学校的第一节课，小泉清奈老师便宣布了一件了不起的事情，这次期中考试东江中学要和京华女高青山高中一起联考，而考试范围会涉及高中全部知识，难度会增加很多，而这两所学校都是名校中的名校，学生个个唉声叹气，这可正中渡边的下怀。现在学习任务这么重，赶紧宣布暂停社团活动吧。人类观察部现在是一分钟都待不下去。小泉老师注意到渡边期待的眼神，懂了。另外再通知一下，考试虽然重要，但社团活动不得暂停，不然可能会被举报课外补习。小泉老师，你是不是误会我的小眼神？不但逃不掉社团，还变本加厉的事。于是，原来可以早退的社团活动，现在渡边同学也要准时参加，和两位魅力四射的美少女同处一室。这应该是很多男同学的梦想。如果不是两位少女那样针锋相对，可能自己不会那么好。渡边抬头凝视社团教室大门，门的那一边不是人类可以生存下去的。克服心中恐惧，渡边鼓起勇气，门后传来耀眼的光芒。这时渡边彻呆住了，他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人类观察部一尘不染，到处洋溢温馨的感觉。结成美姬端着茶正独自享受，我这是在哪？活动室里精美的茶具还是粉色的。青野若是赢下期中考试，我自然会把这里恢复原样，就看他有没有这个本事。结成毫不怀疑自己的，而青野同学对结成的挑衅不屑一顾。对了，渡边，你不妨预测一下胜负结果。结成挑起话头，结成这是又想让我站队啊？虽然我确实不喜欢青野里的毒蛇，但他不说谎的品格也令人敬佩。同样是两位大小，却有着本质上的不同。何况青野岭同学还借我书，虽然书里主人公下场不好，但主人公的品质逆水而上也是很正面的，所以不能成为结成美姬的工具。其实吧，渡边感受到结成威胁的目光，我这人是乌鸦嘴，猜的事情从来没准，保命要紧，居然还敢油嘴滑舌。结成美姬放下茶杯，果然还是不能逃脱这个女人的追杀吗？你强吻我的事情是不会这么轻易过去。这话虽然颠倒黑白，但也不是凭空捏造，就像一个炸弹无声的炸弹。低头看书的青野岭不由抬头看了。你竟然敢骗我！结成美姬掌管门阀赵义资产，从来没被这样戏耍过。为了得到能起死回生的万能药，结成美姬答应和渡边交往两个月，但在社团活动时，这小子还在两边讨好。关于你强吻我的事情是不会这么轻易过去的。气氛瞬间陷入极度尴尬。结成同学，求生欲拉满的渡边彻表示，那天在御茶之水，我真的是想救你，我以为有混混对你不利才去那里的。你比我更早认识青野同学，应该知道他能看穿谎言吧。不信你可以问他，我没有撒谎。但结成美姬现在关注的可不是这件事情，那又怎样？这重要吗？去，给我拿一本你认为最好看的漫画过来。渡边现在只能赌一本。结成美姬相信青野岭能识别谎言，若相信的话，或许对我来说是个机会。一手拿漫画，低头发呆的渡边视线落在结成腿上，结成觉得好笑，怎么还想要丝袜？你不用担心，我丝袜有不少，包你满意。这都哪跟哪啊？不是，我有话想说，你不喜欢？恐怖的威压，感受到生命威胁的渡边秒怂，喜欢当然喜欢。就连青野岭都感受到来自评论区的鄙视，真遗憾，刚想夸你能勇敢说实话，结果坚持不住几句又开始撒谎。结成一听马上火起，你敢骗我？结成同学，渡边一时无言，却心中大喜，这反应看来结成美姬相信青野岭能看穿谎。于是他打开系统面板兑换三粒疗伤药，我只是一个普通学生，没有任何特殊身份，之前那疗伤药是我偶然得到的，我也没有配方，身上只有三粒，而且除了我包括我父母在内，没有任何人知道这件事。只要撇清疗伤药的事情，度日如年的源头就可以到此结束了。结成美姬转头看向青野里，他说的是真的吗？青野同学轻咳了一下，夏天来了，缺个帮我买饮料的人，只要你告诉我他说的是不是实话，以后你想喝什么饮料我都跑腿帮你去买。青野同学嘴角上翘，渡边同学是个无时无刻不在撒谎的骗子，但我可以证明他刚才说的是实话。果然青野同学的智商能明白中间有事情，虽然疗伤药的事情骗了结成，但证明自己只是普通学生，对他不构成任何威胁。合上漫画，无聊，你挑的漫画很无聊。结成的眼眸充满杀意，跟我来，离开活动室，接下来就看我自己造化。
青野同学轻描淡写的说，回来的时候记得给我带一瓶柠檬茶。好吧，渡边彻视死如归的表示，如果我能活着回来的话，学校体育器材室保镖静流和小洛洛已经等在那里。包子大的拳头使劲打在渡边心，一声闷响过后，哇，渡边彻直接口吐鲜血，居然敢耍我。结成美姬怒火中烧，因为这件事我杀了宫野那个得寸进尺但勉强还能用的家伙。渡边解释，因为我不信你只是个普通学生才出此下策的，而且我是真心喜欢你。结成已不再相信渡边的话，真心喜欢我，剩余的药呢？在这里渡边赶紧把兑换的药拿出来，你怎么处置我都好，只要不伤害我父母。结成这个财阀家族太大，现在只能走一步看一步。结成看药到手，让我随便处置是吧？那就把你沉进东京湾吧。少女就算杀人也不会被追究，可她却一再放过骗她的少年。本以为这次能拿到不死药配方，却发现自己又一次被耍，抢走仅有的三粒不死药。她对少年失去了兴趣，可渡边希望对方放过自己的父母。结成怎么对自己都无所谓，是吗？结成美姬冷冷说出，那就你沉到东京湾吧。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只是普通学生，我想继续活下去。对方似乎不是开玩笑，结成冷冷地说，触碰了我的身体，你没活下去的理由。你等一下别动手，我很聪明的，我可以为结成家效力，而且不单拥有聪明的头脑，我还可以做你的保镖。听到这里结成愣了一下，一直挨打的你能做保镖，你是不是脑袋被打坏了呀？渡边没有办法，只能打出最后一张牌了。其实我很能打，不会比你手下弱。结成不信，要是这么能打，你怎么会落得这个下场？可渡边却指向在场中一个人，至少打他没有任何问题。看渡边手指的人，在场两个保镖菊花一紧，没错，静流，你这个动不动就动粗的男人。静流愣在原地，血压直冲180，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？结成美姬掩着嘴哈哈大笑起，人都直不起来了，真的太可笑了。你很自信吗，少年？我答应你，如果你赢了，本小姐暂时不杀你，怎么样？可要是你输了，就被活活打死了。静流，不用手下留情，得到命令。静流早就按耐不住，这个软脚虾一次次挑衅自己，宁愿不代表任人宰割。你们瞧不起昨天的我，今天让你们刮目相看，死鸭子就知道嘴。你算什么东西？一直担心对方对自己父母下手，才一直隐忍退化。大师极自由搏击，今天让你看看真正的东江帅哥，拜托了，一定要起效。结成没听过这个名号，捂着肚子笑不活了，肚子疼，太可笑了。你想用笑死我们的方式来取胜吗？不知所谓。静流不想看这货耍宝，找死！战斗以静流一击快的不讲理的直拳开始，静流自信这全力一击没人能避，眼前这个小弱鸡更没可能。可下一秒，他竟感到拳头一空，居然这么突然的出手。渡边不仅侧身躲过，而且身体还处在合适反击的位置。少女手握结成家赵义财产，却对一个穷小子格外倾心，不但答应做他女朋友，还为了他向死对头青野岭低头。可他没想到这一次渡边同学还是欺骗了他。既然你这么记吃不记打，那就沉入东京湾吧。渡边彻无奈，为了活下去，他表示要和静流一决高下，来证明自己存在的价值。可偷偷的，他从系统里兑换了技能，大师极自由搏击。战斗从静流一击快的不讲理的直拳开始，可静流怎么都想不到这一拳会落空，仿佛沉睡许久的肌肉记忆被唤醒，本能的就躲过攻击。好的，这样的话或许能打赢。一记横拳直接向静流防守死角打去，也多亏是出生入死的保镖，横的一声，静流竟能防下这一拳，而且还反手制住渡边的拳头。面对吃惊诧异的小男生，静流已经打算好怎么给他吃点苦。想到这里嘴角露出得意的笑，可下一秒渡边的拳头带着他的手臂下压，连同的带着静流的身体后面，身体出现一个巨大的破绽。这记横扫腿是大力沉，如果被踢中小腹必然倒地。静流凭借身体的肌肉记忆，双手硬吃一击，届时后退20米，你不可能躲开我的拳头，更不可能有这样的身手。静流知道是有蹊跷，这下渡边乐了，作为结成的男人，认真起来是不会被你这个小菜鸡打倒的。结成的男人，两个手下听懵了，大小姐这么凶残冷艳的人有故事？静流经不起计较，能动手尽量不瞎逼逼，一个起手是马力全开。身为结成家重要人物的保镖，眼前这个乳臭未干的小子，今天必须给我倒下。可万万没想到，渡边竟能攻防有度，可以说是一点不虚。不可能，两分钟前他还是随人欺凌软脚虾，一转眼竟不输搏击大师，还能防下一整套连击。可他还不知道，渡边也是心里叫苦，虽然战斗技巧能打得有来有回，但身体强度似乎吃不消了。如果只是这样，那还是赢不了。第一次见你明明是个废物，静流直呼不可能，人类绝不可能有这样的天赋，你小子惹怒我了。这一刻渡边看到静流身后石灰粉，用在操场和跑道画线用的白色粉末，一时间心中一喜，计上心头。你知道吗，傲慢会蒙蔽人的双眼，不知所谓的东西。静流回身追击，可下一秒渡边施展一次都没成功的秘技，微笑美妹，刚刚还被称为男人婆，这种搞笑的技能对静流当然无效。可也正因如此，静流心脏都快要被气停了。可渡边要的就是对方心脏骤停的一秒。他拿起一边的石灰桶，少瞧不起人啊！一桶石灰粉直接向静流眼睛招呼，瞬间空气中充满白色石灰粉尘，别提有多难受了。保护大小姐，保镖都很紧张。你小子再用石灰，就直接杀了你。生石灰和水反应能超过300，劝你闭好眼睛嘴巴，杀了你！静流强行睁开双眼，但看东西已经只有个影子了。渡边非常吃惊，这家伙还能睁眼？还好比起最初，对方实力也弱了很多，而自己的体力也已经接近极限了，必须要想办法尽快结束战斗。少女为了躲避敌人追杀，轻
滚了藏在墙角的少年。可少年没想到自己的付出收获的却是无尽的追杀。少女名叫结城美姬，结城家千金大小姐，从没人有敢这样忽悠自己。净流不用手下留情，李保镖实力强横，渡边招架相当吃力，好在他急中生智，成功用生石灰阻碍净流的视线。下一步，渡边拿起撑杆跳用的撑杆使劲刺向净流。净流虽然眼睛看不见，但听着风声，身体本能抓住了撑杆。渡边松手后撤一步，并在棍子尾端踢出一脚，强力的冲击，净流只能双手紧握撑杆把身体稳定下来。这下渡边空出手拿起铅球势大力沉扔向净流，双手还紧握木棍的净流胸口重重吃了一击。那个不可一世的精英保镖失去视野后还不是任人宰割，净流倒地相当懊恼，早知被这样算计，当初就该一招结果。净流小姐，为了今天你知道我付出了多少吗？这一下优势占尽，渡边要一分一分把账算清楚。六点举哑铃，七点背影女，八点游泳池，九点俯卧撑。你知道这样的日子我怎么熬下来的吗？看到净流被单方面暴虐，两个小弟心头直发颤，反倒是结成美肌只是在一旁冷眼旁观，大概知道净流不会这么轻易投降。果然正被暴击的净流掏出管制枪，黑洞洞的枪口对着渡边撤，激烈的战斗戛然而止。姐姐你冷静，都说功夫再高也怕菜刀，何况面对手枪了。够了，结成美肌出言制止了这次闹剧，再闹下去真出人命。净流伤势不轻，结成让他把疗伤药吃了。净流收好手枪，眼前这个小子真不好对付，疗伤药才下口，净流一下感到全身舒畅，真不愧是可以起死回生的药，竟连眼睛也恢复了。既然有了结果，渡边表示自己有存在的价值，所以今后可别再把我当废物。可结成美姬却表示继续打别停。渡边撤猛了，这接下去怎么打？徒手接子弹吗？看到渡边撤魂不附体的样子，结成笑得双肩直颤。你被吓得脸色苍白的样子很可爱，我很喜欢。结成心满意足，如果下次心情不好就再来杀你吧。净流将余下的两粒疗伤药交到结成手上，下次要是再输了，能不能活下来就看医生的水平。结成冷若冰霜，净流可是结成家最优秀的保镖，今天的表现让他非常惭愧。交代完，结成头也不回，带着保镖走了。终于，当所有人都离开后，渡边一屁股瘫倒在地上。这场战斗最后虽然赢了，可自己体能太差，赢得也很是狼狈，拖着疲惫的身体回社团。渡边仔细研究系统，万万没想到自己会把魅力点到10，总之不会再在魅力上花积分。10点是人类的极限了，身上的伤也只能等自然恢复，不能暴露还有疗伤药的存在。然后还要给青野同学带柠檬茶，我会不会是穿越者之耻？这时督导小泉老师注意到渡边，还注意到那汉堡一样大的人，明明是学校的三好学生。小泉老师很疑惑渡边会打架，渡边露出难看的微笑，虽然自己挨了一拳，不过我赢了，能不能别告诉学校？可小泉老师的声音非常冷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是不是和你前段时间迟到有关系？小泉立刻想到渡边之前的反应，渡边彻感慨女人的直觉真可，嘴上忙说不是那么回事，只是因为有个女生给自己献情书，自己没理会就被他的舔狗寻仇了。这种事情我也没有办法，毕竟喜欢自己的女生那么不可能每个都回应你。小泉老师没理会少年间的中二行为，跟我来医务室，被年轻漂亮的女老师牵手去看医生，想想就觉得很尴尬呀。可小泉老师说自己年轻时也打过架，知道脸肿在那里。渡边一直觉得小泉老师特别温柔，怎么可能会打架呢？小泉轻奈回过头，老师骗你干嘛？看小泉老师回答很认真，不像开玩笑，千真万确，所以我能体会你现在的处境。可小泉老师看起来很文秀，和暴力完全不沾边啊。小泉老师，你轻点。就这样，两人去了医务室。少女本是结成财阀的千金，却答应成为穷小子的女友。少年为了保命，便没对少女说过一句实话。看着渡边对青野领言听计从，结成美姬很是气愤，就让保镖净流好好教育他。不料渡边彻竟然战胜了净流，还成为结成美姬新的保镖。渡边彻这才回到活动室，把果汁交给青野领，因为出去很久。青野领询问刚才的情况，渡边非常郁闷的表示打架去。青野领冷冷的问他赢了输了，渡边彻没好气回答：如果输了还能回得来吗？可回想青野同学刚才还帮过自己，渡边表示自己不该用这样的语气说话。没关系，青野同学直接原谅他的无理，因为青野同学的心胸像濑户内海一样宽阔，你那些许的不成熟就原谅了。身后传来结成美姬的话：你的意思是可以对本小姐用这样的语气吗？渡边彻转身的嘴里让评论区的各位又是一阵鄙视。结成小姐，所以我能借用你的冰箱吗？结成表示渡边现在是他的手下，当然可以用。渡边感到哪里有些不对，手下是什么手下？结成美姬很认真的说：你刚才不是面试成为我的保镖吗？你耍我。看结成的眼神都可以杀人。渡边有点犹豫：老板，工资怎么算？我们可以好好聊一聊。没办法，已经是这般仇视的人，干活不可能免费的。一听渡边彻提回报，结成不由的双眸一紧，这是啥意思？你不会真的以为我有这个癖好吧？我渡边彻什么人？少瞧不起人。看着课后过去这么长时间，渡边彻好奇：两位校花一直无聊的看课外书，学霸都不用学习了吗？青野领表示：这么粗浅的知识，老师讲课前不会就是脑部写，讲完后还不会就更不能用。结成表示：这种程度的知识，没有随年龄增长就自然会，可以被淘汰了。对于每晚勤奋学习的渡边表示：两位继续。目中无人的两位一定会付出代价，因为这次期中考第一的位置我渡边彻拿定了。而另一边，国井问到渡边的近况，很好奇渡边彻为什么不是刷题就是看书，是想冲击年级第二吗？渡边彻岔开话题反问国井和山口的恋情怎么样。斋藤还想继续打听，可耿直的国井很郁闷，因为他和山口同学的共同话题就是渡边同学。也许山口同学愿意和我靠近只是为了渡边彻，如果你喜欢直美，那一定可以轻松追到手，而我国井同学已经另有喜欢的人了。
斋藤很奇怪，红眉圆圆的你还变心了？博景望着窗外桃子，你们听哦，那是大提琴的声音。现在的同学真是努力呢。博景花痴般介绍，是吹奏部的花田昭子，他在练习甲子园应援曲。不理会再次陷入爱河的博景，边上有人找到正放松的渡边，原来是新闻部的记者同学，他们想了解优等生期中考的目标。还没等渡边回，斋藤帮渡边立下 flag， 目标年级第二。哦，竟然是年级第二。长谷同学若有所思，渡边一再强调我目标是前十啊，可长谷同学没听见。所以你平时学习的方法是什么？渡边还想为目标前十挣扎一下。所以你学习的方法是什么？渡边彻无奈投降，没有别的，就是做题，从早到晚。长谷表示，竟然只用这一题，也不需要老师，不用课外补习。渡边一听有点慌，这要是如实报道出去，我不就成了东江嚣张的？可他没夺下采访。所以你想对青野和结成同学说点什么？可恶的新闻部，我没什么要说的。长谷学姐推了推眼镜，是无话可说吗？了解了，那所谓的学霸还进不了渡边的法眼。终于在长谷专心记事的时候，渡边抓住了他的手，不能再让他写下去。那个，我突然有话说，最后一个问题我要再回答一次，那你早说嘛。学姐很贴心的表示，采访就要尊重抓住机会。渡边毫不犹豫表示，他很尊重青野和结成同学，他们美丽聪明，他们学习勤奋，是渡边一生奋斗的目标，是他前进的灯塔，是他毕生的理想。斋藤有点反胃，他认识的渡边不是这样。看着独自沉醉在宣言里的渡边，新闻部采访觉得已经够了，请务必把我的原话写上去。一边国景提醒渡边别再表演，刚才采访里的两人已经走了，那你们千万别乱写啊，刚才那段话你们记下没有？果然到了第二天，一条消息在校园传播，同学表示这届一年级新生太奔放了，居然用学习成绩来决定身体。而这则校内新闻赫然写着渡边的入社宣言，我喜欢你们，超级喜欢，就两位都和我交往吧。结成提议用成绩决定人类观察部的老大，心怀不轨的渡边彻偷偷把第一当做目标。他的结局如何？人类观察部到底谁说了算？诸位，你们期待的战争来了。素材新闻部撰稿文艺部，少女手握结成家赵毅资产，却对一个穷小子格外倾心。可少年只是想安安静静在江东混成帅哥，无奈却被卷入一个又一个漩涡。社团里结成美姬觉得高中生活很无聊，让渡边想点乐子。面对结成毫无缘由的要求，渡边也是一阵无语。都要中考了，说渡边表示自己只擅长学习，并不擅长开发娱乐项目。这时结成提出两人可以明天去约会，可渡边彻觉得两人在器材室已经分手。结成美姬轻笑道，分手吗？我可没说过啊。渡边这才发觉结成确实没有提过分手，但系统里结成美姬的交往签到已经终止，也就是说系统不认为他是渡边的女。这样算起来，玉藻好美那稀薄的存在感还牢牢站着一个女友名义。不管怎么说，先回绝再说。渡边表示自己正在学西班牙语，而且还要准备考试。结成美姬脸色一下子沉了下来，你以为我是和你商量吗？随后表示如果不能满足，就让渡边和静流在不设限的情况下来一场。之前就因为静流不能用枪才败给你，这样看来本小姐是不是很爱护你？你听听这像什么话，小姐我们还是高中生好，别一言不合就动刀动枪。这时一旁看戏的青野同学表示自己也想去，结成当时就反对了，约会可是情侣之间的事情，难道年级第一的青野大小要做第三者？青野同学却寸土不让，表示近期的研究课题是如何让渡边爱上自己。结成一听乐，渡边小绵羊怎么可能爱上他呀，是最喜欢我结成美姬的，是不是？临走前还表示明天上午十点会去渡边家接他，我可是很期待明天的约会哦。接着就丢下渡边风中凌乱。渡边真的好，因为他真的只想好好学习。第二天正好是周六，渡边又在做早操，虽然兑换了自由搏击大师，可是没有扎实的体能做基础，还不是被静流虐成狗。现在体力到四了，能和静流拼一下，前提是对方不用枪械，必须还要努力变强才行。这时门铃响了好几下，渡边以为是收电视费的人过来，正开门想把人赶走，映入眼帘的竟然是一只硕大的皮鞋，惊得渡边又冒一身冷汗。年轻人不讲武德，敲门都是用偷袭的方式，原来只是因为自己出来开门晚了一点。结成就让静流这么欺负自己，这大小姐的脾气不改改，真的好难让自己喜欢上她。渡边没料到对方会这么早上门，周六晚点点很正常，结成进门就要检查自己的长筒袜。渡边无法理解对方的想法，好在自己再没把握胜过对方前，渡边不会让自己陷入危险。他拿出抽屉里叠好的袜，完好无损。结成表示居然没用，必须要惩罚对方。哪里的话，渡边急中生智，那样做对结成大小姐太不敬了，算了，这次放过你，下次还会检查。哎，那下次该不该用？渡边有点懵。结成美姬没了耐心，让渡边赶紧换身衣服出发了。大小姐是结成家的千金，却非要和穷小子一起约会，不但送了少年许多丝袜，还时不时来个突击检查，再确认自己丝袜没有被用过。结成美姬把渡边带上车，如果没有计划好去那里，那不用多久我就会把你扔下去。渡边提议去品川水族馆，这种平民才会去的场所，结成大小姐一定没去过。一听去水族馆，结成眼神没有一丝神采，听上去就没有那么吸引。如果不好玩你就死定了。于是头一歪又陷入沉沉的睡意。渡边彻百味杂陈，想必今天又是九死一生的一天。转过神宫前，来到表参道，车子在这里接上一个让人意外的青野，领一身长服在这里坐上结成家的车，仿佛没注意到车里的气氛。青野和渡边打招呼，出于礼貌也是事实。渡边夸奖青野领今天很漂亮，可话音未落，前方一只高跟鞋直取命运。好在渡边同学眼疾手快，才护得一身周全。还好自己兑换大师及自由搏击术，不然后果不堪设想。青野领很满意两人的表现，并表示这只是女人的嫉妒心，你今天一定没有夸过她吧？哎，原来是这样的，渡边原来也是这方面的新手。于是认真端详结成美姬，还夸奖她今天也很漂亮。什么叫也很漂亮？结成美姬没见过这么二的男
纸，把他扔下去。下一秒，渡边就被推出车门，差点就掉下去。刑法第199条杀人罪，最高可判死刑。好在从政世家出来的青野同学适当提醒，并且表示渡边同学可以放心去，青野家会让凶手付出法律上的代价。渡边彻表示，比起物证，自己更想作为人证出庭。这次就算了，结成美姬这才让静流停止。如果还这么不接，那就没有下次。小媳妇渡边彻惊出一身冷汗，表示感谢结成大小姐不杀之恩。来到渡边说的水族馆，静流表示大家可以走 VIP 通道，不用排队。真不愧是财阀家的千金，如果他想，可以让场馆清场接待他。青野岭应该很少来这样子，毕竟他更喜欢看书来。海豚秀那是水族馆里的常规表演。青野看着手上的小票，正思考要不要去看，结成就在一边嘲讽青野家很头痛这么没攻击性的继承人嘛。同时结成提出自己要看杀人，让渡边带路。看着两女进馆后就争没完，渡边决定自己找个大家都满意的点。结成威胁道，如果到时我不满意，只知道下场吧。渡边很郁闷，表示自己迟早死在他手里。渡边带着两人一路前行，走到水母区，数不清的水母像今天娃娃一样好看。这就是你觉得好看呢？这是一对情侣在这里拍照，可没留意到身后的结成大小姐。少女不小心撞到结成身上，女生注意到自己的问题，连忙抱歉抱歉。那边的男朋友在催促，应该是觉得撞到人没什么大碍，可他们没注意到结成美姬裙下的毒药已经打开。这一幕恰巧被一边的渡边看到，结成美姬不会是想干掉他们，仅仅是因为不小心撞了一下，结成美姬要在这里杀人吗？穷小子同时和两个女生约会，却始终没法开心起来，因为他们一个是结成财阀的千金，一个是国会议员的女人。如果哪方面没照顾好，他自己分分钟可能会挂掉。虽然他一路小心应对，可一对在拍照的情侣还是撞到枪口上。眼看着结成美姬要上去终结这对情侣，渡边彻心头警铃大作。而碰到结成美姬的少女完全不明白自己的处境，结成已经带着致命药剂带他去鬼门关了。正在千钧一发之际，一只大手直接摁住少女头，抢在结成前面教训他：你以为道歉就没事了吗？渡边彻用力把女生甩到一边，其实这一甩也把他和结成给分开。可不明白状况的情侣不明白自己的处境，红毛男友立马拿出男主的威严，想动手是不是？青野凛冷静地看着现场的情况，倒不担心同伴的安全。渡边彻心里暗自叫苦，静流已经掏出胸口的手枪，如果自己再不出手，那俩二货估计走不出水族馆的大门。他深深吐出一口气，学着本地区社团骨干的语气反问：你还问也什么意思？你们碰到野女人的身体？小兔崽子！红毛看到来人不是闪，他也不虚，决定要给对方一点颜色看看。今天老子非要打烂你这张嘴，想我红毛哥在这片混，你还不知道在哪里玩呢？可渡边彻学会大师及自由搏击术，轻易就闪过红毛的全力一击。太迟钝了，后摇都这么猛，顺手一记重拳直击红毛腹部，不可谓不中，也着实对不住这位小兄弟。如果不给你点颜色看看，结成大小姐就给你开染缸了。红毛是万万没想到，眼前这个高中生有这样的身手，下手这么重，还说是救我。边上一群人直接砍呆了，这一言不合就开了，还都下手超重，吓得黄毛女直接大叫保安。而水族馆保安室也发现客人中有结成家的大小姐，主管立马下令提高安保级别，如果结成美姬在水族馆出事，这场馆也就开到头了。可他们哪里知道渡边彻早就把红毛打趴下了，只要对手不用枪，他现在都可以和静流打个有来有回。而作为男人，你要为你的女人承担多一点，所以也请你为女朋友多受点罪吧。下一秒渡边彻就向红毛脸上招呼，上上下下左右左右 ABAB， 黄毛少女整个惊呆了，只是碰到了肩膀。是小哥你太玻璃心了吧，一听少女的指责，渡边彻脸直接拉下，你再叫试试。这时保安才匆匆赶来，这位顾客请您住手，眼看自己有了依靠，黄毛丫头就叫嚣要报警，保安也请渡边去保安室解释，但他们都没有注意，结成美姬身后又来了五个壮汉，如果这时停下来，结成美姬估计要大开杀戒了。所以保安先生你也倒下吧，毕竟你现在倒下最多是能力不够，还不至于送命。红毛明显是社会上混的，见渡边彻连保安都打，莫非你是极道的人？还没等他表达崇拜之气，头顶就吃了一记刮烙。去你的极道，极道有小哥我仁义吗？你都不知道我为什么打你，因为你吵到水母了。听到渡边彻一本正经胡说八道，结成美姬都笑喷了。看到结成美姬终于不再是黑炭，渡边彻松了一口气，看样子是消气了。而那边的古云鸳鸯现在才来，眼前的刺头不是他们的，哥哥请放过我们吧，既然结成同学不会再出手，下次再敢碰我女人，见一次打一次。于是顺势把两个不幸的年轻人吓。青野凌也诧异渡边彻以结成美姬的男人为君，做完好人好事。渡边回头问结成美姬是不是已经出气了，结成这才表示自己现在心情也可以饶过他，但碰了我身体还能活下来，他是第二个。渡边品味结成这句话，想想就觉得后怕，这个女人她到底杀了多少，这不由让他有点站。身后结成一拍他的肩膀，其实我杀的人没你想多，因为一般人根本触碰不到本小姐，但他意味深长的眼神似乎在说我们不是触碰身体这么简单。那我们去看鲨鱼吧，你刚才不是说很想去看吗？是因为被触碰了肩膀，少女就要把这对情侣一波送走，因为她是结成财阀的大小姐，没有人可以触碰她的身体，可如果触碰身体就要被杀掉，渡边无论如何都无法接受。于是他及时出手掩护两个情侣成功撤离。而他没想到的是，自己也曾经触碰过结成美姬，他还没忘记。接下来三人决定先去看鲨鱼再看海豚秀。而在这时静流赶上来请示结成美姬，原来是结成财阀下边产业出了问题，必须结成美姬马上亲自处理。好不容易空出来约会的一天让结成非常扫兴，看着结成美姬离开，渡边彻询问接下来是否还要去看鲨鱼。青野岭无所谓的说海豚秀还有15分钟，就顺路去看看吧。两人走在海底观光隧道，气氛有点暧昧。渡边彻打开话头，你就不好奇刚才我的表现吗？虽然方法很愚蠢，不过嘛。青野岭头也没回，
但我看得出你是为他们好，所以你不用在意我的看法。比起结成美姬的爸爸，青野凛至少会从他人角度看问题，可一般人都会好奇，比如上次说的药品、绿茶之水又发生的事情，而青野同学依然没有追问，只说大家都有自己不想被提起的部分。就像结成那句，青野家头疼的继承人你也没有问，渡边却很自大的表示，要等青野凛爱上他，自己主动和他。既然这样，那我也等你爱上我，再等待你坦白吧，因为我也有自信，你会爱上完美的我。而与此同时，差点被评论区遗忘的玉岛好美同学也正在紧跳，只是他今天居然会成为别人的闺蜜，也不知什么时候交了男朋友。一把狗粮被塞得满嘴都是，而自己和名义男友渡边同学的沟通还停留在请客吃饭里，而且这个假男友就在前不久还爆出同时追求青野凛和结成美姬。一想到渡边彻这个陈世美，玉藻好美就怒火中烧，简直不可饶恕。乔豆麻袋，果然纯情的我不配拥有爱情吗？眼看闺蜜和男友卿卿我我，这满满的水族馆装下的都是玉藻心酸的眼泪。正当闺蜜想在她伤口再撒一把，玉藻愣住了，远处两人这么眼熟，这不是青野凛同学吗？和他在一起的是渡边彻，周末他俩怎么会出现在水族馆？看着他们两人说说笑笑，不管是谁都能闻到恋爱的味道。可恶，明明只是假男友，明明没有任何感觉，可为什么看着他俩在一起会酸酸呢？闺蜜注意到玉藻好美的反常表现，过来问他怎么了。玉藻咬牙气愤地说，你让老娘不开心，那就不要怪老娘让你不好过了。一个坏坏的想法点燃玉藻的斗志，而正和青野聊得好好的渡边彻被一个女生叫住。下一秒，玉藻好美已经挽上渡边的手臂，你出来玩怎么也不叫我呢？这一下把渡边都搞不懂了，这也太乱，不是，这太乱了。你快放开！玉藻一把拖过渡边的手，向自己闺蜜介绍：“吉子，这是我男友渡边彻，他可是神川年级第三哦。上次我补考拿 A， 也是他帮的忙。”闺蜜倒不怀疑，很热情和渡边打招呼。而闺蜜的男友见到青野凛，也是眼前一亮，也礼貌地打听名字。青野同学则落落大方表示，自己名叫青野凛，正被身边这位满嘴火红的男人追求。啊！玉藻同学有点诧异，渡边同学还没有追求到青野同学。青野同学继续补充，其实两人正在进行一场谁先爱上对方，目前还没有结果。名义男友也是男友，现在正以渡边女友自居的玉藻开始兴师问罪，可屋漏偏逢连夜雨，边上两个大叔还说起渡边为结成打架的事情。这一下玉藻已经拿出女主的威仪，定要让这个花花公子射死水族馆。而这时青野凛提出了一个合情合理的要求，想让自己爱上单身是最起码的要求，所以请立刻跟他分手。没有错，小哥，你不能一脚踩正果中，我和这个女人你到底选哪个？少年同时和两个女生约会，中途竟然还换下来，路人都觉得他是不折不扣的，可实情是他没有一个是真正得手。就在青野凛和玉藻好美要求他二选一时，渡边彻都不知道怎么回答，这情况也没处理过啊。这个嘛，既不十分讨厌，也不是不喜欢，应该都差不多吧。边上玉藻好美的闺蜜都看傻了，他这是想同时和两人交往，却拒绝和任何一边分手，难道他就是传说中的闺蜜想到渣男，男生想到情圣？青野同学轻蔑的看着渡边，我在你心中居然和玉藻同学一样，果然只会考试押题的人，容易丧失学习以外任何基本判断，所以我建议你考试复习外还要多看课外书，毕竟我们现在还是竞争关系，我不想输在你的才疏学浅上。被数落的一无是处的渡边彻不屑对方的挑衅，只会考试押题和才疏学浅吗？不让你知道我的博学都是小看你，我除了汉语英语现在还卷起西班牙语。青野凛更乐，联合国有六种官方语，英语法语阿拉伯语俄语汉语西班牙语，而我除了这六种还会德语，阁下如何应对？渡边没有气馁，语言学会技巧学多少都很简单，的确如此，但会七种语言的我说你才疏学浅也十分准确。边上路人听到这么高端的争执都吃惊，两个没人兴趣。渡边彻继续别报，而我还读过不少伟人传记，对生物化学天文和海洋也有了解。给你介绍一下，身体很大的时候一点方向是鲷鱼，身后十点方向是红带半形，这边龇牙的叫宽吻虎鲨，成群结队的是斑点鲨脑，满是斑点的是花园马。认不认识的路人都愤怒，区区渣男凭什么这么有趣？可青野凛一点不虚，还扑哧笑出来，你呀、啊。很抱歉，因为实在太好笑了。渡边同学背诵水族馆告示牌上的内容和你说的研究有什么关系？还是说你认为的研究都这么肤浅吗？这下窘迫的变成了渡边彻，这都能看穿吗？难道除了看穿谎言轻易还隐藏了别的心术？好在这时喇叭发出通知，场馆二楼的海豚秀即将开始，既然口头上的争执不会有任何结果，还是先去看海豚表演吧，那个时间不等人。青野表示以后反驳渡边的机会，那就先过去吧。看着将要转身离开的玉藻被莫名的力量震惊，毕竟眼前是天才之间的较量，自己看上去就像凡人。不过玉藻也没服输，上去抱住渡边彻的手臂，人家也很喜欢看海豚秀了。闺蜜适时上来夸奖玉藻男友，看、啊、很普通了，勉强可以做男友。不过敏感的闺蜜提醒玉藻小心那个女人，虽然在吵架但他们关系很好的样子。玉藻使劲抱好渡边的手臂，他们比不上我和小彻的关系了，因为我玉藻好美才是神川第一美少女。海豚秀的表演开始，美女表演者训练的在水里做出各种精彩的动作，整个场馆忘我的玉藻高兴的不得。我说玉藻同学，渡边彻一头黑线，这个馆这么多空位，你干嘛非要坐在我身上？边上小弟弟投来好奇的目光，可急死他妈妈！玉藻反唇相讥，你竟然还说，那你为什么坐在他的前面？惊得渡边朝一边闪去。抱歉啊，青野同学，顺带的把自己腿上的玉藻扔了进去。青野凛得意的笑，你反应这么大干嘛？难道渡边同学已经喜欢上我了？渡边赶紧掩饰不乐，我只是担心你的裙子很贵，万一被我坐坏了，我可赔不起高贵大小姐的裙。所以呢，也请你不要自作多情。以我们现在的关系，
我就算喜欢上海豚，也不会喜欢上你。试了很多次，想把裙子放在渡边那边的浴缸发，强行拉一波关注。他问渡边为什么脱下去，渡边把身体朝青野那边，浴澡带点小肉体，闺蜜河南也都看了一眼。青野岭询问渡边彻拿自己和海豚，是不喜欢海豚吗？那当然，小彻肯定和我一样更喜欢企鹅，是不是啊，小彻？书没读多少的玉藻竟然还会隐喻，呵呵，海豚和企鹅吗？渡边想到自己现在不正是被海豚和企鹅围着吗？所以渡边冷冷回答，我都不喜欢。那小彻喜欢什么动物？这个，渡边同学，是时候证明你品味了。渡边彻沉思片刻，我更喜欢。少年觉醒了恋爱系统，只有攻略女生才能成长，所以他和玉藻好美达成协议女友。但他没想到玉藻好美会出现在他和青野岭的约会现场。在水族馆里，他面对两位美女的质问，选企鹅还是海豚，这确实是个问题。我喜欢乡间出没的野兽，田埂上咀嚼青草的耕牛。渡边沉醉在自己的机智，咦，乡下人的品味果然很差呀。下一秒他就被企鹅和海豚鄙视了，渡边怒火中烧，没错，我的品味可能确实比不上两位，但这并不应该成为被嘲讽的。渡边看向青野岭，你也看过了不起的盖茨比吧？开篇第一句，每当你想批评别人时，要记住，世上并不是所有人都拥有一些优势。青野岭凑过来，可是渡边同学，你要知道，这个世界本就没有公平可，就像坐在前边的两位，有的人就是那么倒霉，你唯一能做的只有努力改变自己，而不是妄图和对方谈判。面对口齿伶俐的青野大小，渡边只好投降，我说不过你。而另一边的海豚秀也到此结束。玉藻好美拉着渡边彻，想要买水族馆的周边。渡边彻以自己还要打工为由，就离开这个社死现场。说好的是自己的男友，这冷若冰霜的回复玉藻好美难以接受。而渡边彻也没有去打工，他去了品川站附近的 DVD 专卖店练习口语，看哪一部会更好。原来是被刺激到，看着一书架一书架的外国刊物，早知道就咨询一下青野岭。但与此同时，另一个人进入专卖店，迟来的青野岭同学抱着一只海豚，哟，你不是去打工了吗？听到青野岭的调侃，渡边彻还是感谢他刚才没拆穿。而青野岭只是表示，自己虽然能看穿别人的谎，但没有拆穿谎言的爱好。那你有没有练习口语和听力的英剧推荐？下学霸青野岭表示，练习的话什么剧都可以，如果让他推荐唐顿庄园和神秘博士，只是店里的 DVD 都是字幕版，不合适学习。如果渡边彻真的不行，他可以把自己的借给他。哎，真的吗？渡边彻很高兴，一会儿针对你，一会儿借你私人物品，这是让你爱上我的第六个方法。渡边彻有点懵，好像之前也没四个方法，怎么就来到第五个了？那个，如果方便的话，能现在就借给我吗？我想今天就开始。青野岭一边挑东西一边回，当然可以，不过得等一下，在柜台买下海豚特警，今天海豚这关过不去了。然后渡边彻就拎着青野买下的所有东西跟在后面，有种男朋友的既视感，只是他不是很享受这样的，搞得自己真的在追人家一样。而青野岭不愧是国会议员的女，还在上学就住学校附近的高级公寓，在自己简陋的出租屋看出去就能轻易看到这栋高楼。原来我们住的这么近，之前借我说，现在又借我叠票。渡边彻的内心复杂。那个青野同学，我发现你其实挺不错，虽然不喜欢你，但我乐意和你做朋友。下一刻，善意满满的渡边彻就听到少女，我强调过不会和说谎的人做朋友。郁闷的不想多说一句，告辞。这人到底什么口气，不放弃任何一丝嘲讽的机会。少女是掌管赵毅财产的大小姐，为了和天才少女斗气，竟然收下渡边彻做保镖。但没想到男主只想赚取他身上的积分，以后才能打败结成家。转眼又是一周，阴云密布，社团活动室内，结成每集玩着游戏，只觉得太无聊了，于是吩咐渡边彻去拿葡萄。大小姐的气质懂得都懂，我正在学习呢。渡边没想搭理他，毕竟自己只是保镖，但身后结成美姬的话透出刺骨的含义。渡边，没问题，我就去。结成美姬的压力让他难以招架，才刚泡完茶，现在又让自己拿葡萄，这活动室的日常不对劲，干活也不是不可以，你好歹给开点工钱。之前去水族馆约会还少打了一天工，没想自己成月光族了。而且吧，工资代表一个人工作和努力的价值。渡边彻循循善诱，毕竟这工都打了，与其尝试和仇人恢复恋爱关系，不如你大放点，把工资结一下吧。果然，微笑美媚的技能还是有用处。结成似乎很认真的在评估渡边彻的贡献。说话间，他拿起一颗葡萄。给你，你大约值这么多。渡边有点破防，这是看不起人吧？于是他扭头看青野岭，你要吃吗？你要是敢把我给你的东西给别人，我就让你从这里跳下去。结成美姬威胁道。渡边彻也是无语，这可是五楼啊，那是太低了吗？结成表示听不懂，你想要跳多高的？我现在可以帮你带你。他体贴的提议道。本来一肚子吐槽加嘲讽，渡边彻捂嘴咽了下去。没错，他就是看不起我，我该夸你大方吗？渡边同学无奈。渡边同学，你好像很享受结成的命运，难道我之前用错方法了？青野岭不嫌事大，渡边没好气的，谁会喜欢被人命令？服从命令是手下的天职。结束无奈的社团时间，神川地区下起大雨，看着同学都撑伞离开，没带伞可真是失措。被困在学院的渡边收到系统发来的消息，原来玉藻好美签到一个月达成5000积分，正式攻略玉藻好美的积分。这时身后路过结成美姬，大小姐看来也不用带伞，身为保镖居然连天气情报也没有掌握。鄙视渡边后，结成打算离开学校。眼前这个处处难为自己的结成，正是一个行走的高额积分包。渡边彻明白签到礼对自己很重要，他咬着后槽牙询问结成美姬自己还有机会吗？是什么机会？结成不明白，
这没头没脑的问题，当然是复合了。竭诚美姬，我最最最喜欢你了。渡边彻大胆表白出来，同时他还不忘叠上自己的微笑棒，请做我女朋友。可听清了渡边彻的话，竭诚美姬回了一句神经病，就头也不回的快速离开。渡边也反思自己是不是把事情想得太简单，而身后看到这一幕的女同学非常佩服。能这样和竭诚大小姐说话，女孩离开背着一只大提琴，路边看着眼熟，花田昭子，这就是之前国警提到的那个女孩吧？哦，被竭诚同学拒绝了吗？没错，这声音就是青野里。还是在众目睽睽之下，路边郁闷，糗事总是瞒不住。虽然拿下青野里得到的积分更多，但这或许更多。青野里能识破谎，想要攻略他，只有让他真心喜欢上自己。你这么看着我干嘛？青野里装出害怕的样子，就算你有犯罪，至少选个没人的地方。渡边彻完全防不住，你我无冤无仇，不要这么针对我啊。青野里却说自己对每个人都一样，而且自己绝不撒谎，所以他对渡边彻说的都是他真实的，至少别人怎么看待你也清楚。他笑了，因为校园里对渡边的风评已经相当的不好，更有传言说他是个青铜男。渡边彻也不打伞冲入雨中，到此可恶，是可杀不可辱。渡边勇敢的在雨中分，身为东江帅哥不会被别人的目光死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但他看不到青野里的目光，其实没有十分讨厌，